开始啊，好，好，喝完，然后感谢大家来参加现在今天晚上的线上讲座。然后我们今天的主题啊，来探讨这个 Michael Kernel。那这个 Michael Kernel 呢，翻译叫做为核心，那对岸的翻译叫做为内核。那我们来探讨，就是说这个 Michael Kernel 的设计，还有说在真实世界中的应用。然后呢，在开始之前呢，有一些东西跟大家来说明一下。这个讲座进行中啊，你可以卷到下方，就是你可以卷到这个共笔的下方，然后你可以去提一些问题。那我会挑选一些问题啊，当然有些问题我是没办法回答你的，这就是太复杂或者太花时间了啊。那你可以这个反正过程中你可以把这问题记录下来，然后我中间如果有空的话会来探讨。好，这是第一件。然后第二件是说呢，我们这个讲座啊。我在讲座有一个名字啊，我觉得还蛮长的。那总之就是说，我希望说把这系列的讲座啊，把它整理起来。像今天我们来探讨 Michael Kernel， 那之后我们来探讨这个像real time 啊，甚至一些 Linux 内部的设计，或者是开发一个新的作业系统。那所以这个都是在我们这个线上讲座。那如果你对这个像讲座有兴趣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个有一个东西叫 Head Folder。反正相关的讲座资讯就列在这里面。那在开始之前呢，我有一些事来跟大家，开始的时候，我们来看一下哈，就说这个 Michael Kernel 这个词呢，其实是很有争议的哈，因为其实不是只有作业系统这个词，在软体工程啊，或者说在架构哈，那基本上有很多这种用法，像我们讲那个 Java， 在它的 server side 运算啊，有一个很有名的东西叫 JBoss。那 JBoss 呢？之前被 Red Hat 收购，然后呢，如果你看 JBoss 呢，你看 Document， 这明明就是 Server Side 的东西，就让你画面中看到这种示意图哈，它就在 Client 跟 Server。Client 跟 Server 之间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这个 JBoss 有个术语呢，叫做 JBoss Michael Kernel。那 JBoss Michael Kernel 呢，又称为叫做 JMX。JMX 在哪里？在画面中的右边，那会接这个 EJBB 啊。那当然，我们今天的重点显然不是来探讨这个 Java Server Side Computing。但是你可以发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在很多框架，尤其是在网络伺服器的框架上，Michael Kernel 这个词也被应用。那不过这边讲的 Michael Kernel 是指什么呢？像你可以看到这个 JMS 啊，它基本上它是一个相对小的一个运算单元。那它上面可以接很多服务。那你可以刚刚说 JMS 跟它对接的东西叫什么？叫做 Nbin Server 啊，所以它把那个都服务本身拆成若干小单位。那最关键的地方呢，叫做就是叫 JNX 啊 ，Michael Kernel 叫 JBoss Michael Kernel， 那也叫做 JNX 啊。那但是我们今天要探讨的东西呢，其实不是这个，我们在探讨还是专注在作业系统领域。然后另外一个东西要澄清的地方是，Michael Kernel 基本上它本意是微小的意思啊 ，Michael 啊比较小的 Kernel， 但是实际上呢也有的 Michael Kernel 非常巨大啊，比方说最有名的。巨大的 Michael Kernel 叫什么？叫 Windows NT。Windows NT 的 Kernel 有多巨大呢？它有21 MB 啊，21 MB。那比较小的 Michael Kernel 应该是长多大呢？基本上比较小的 Michael Kernel 基本上是20K 以内啊。但是 Microsoft 非常强大，它就是这个给你21 MB Michael Kernel 啊，所以这个很有意思，21 MB 啊。然后比较小的时候只有20K 的啊，所以它几乎是差了1000倍啊，这个是很奇妙的事情啊。好，那我今天。看那个报道啊，有时候看报道也是很有趣啊，然后看到什么云计算之后呢是雾计算啊，那就觉得总觉得有一件事有点奇妙，对不对？就是你看还记得几年前不是有个东西叫什么，叫做 MC 美浆啊，这个 MC 美浆啊，它就有很多很奇怪的词，对不对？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是说呢，这个有些公司呢，除了云端运算以外呢，其实还有什么？还有雾运算啊，所以那个云啊，那个雾啊，对不对？啊，那个云，那个雾啊，那个云，那个雾啊，天哪，这个啊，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不管是看到就是说，其实呢，这个 Michael Kernel 啊，比你想象中的再丰富一点啊。其实 Michael Kernel 呢，就刚才讲到什么呢？就是 Apple 这个 iPhone 5S 以后呢，啊，因为 iPhone 5S 要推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什么？叫做 Apple Pay 啊。为了要做到 Apple Pay， 因为它是一个全球性的一个交易系统啊，注意到它是一个全球性的交易系统，它必须非常的安全啊。所以实际上呢，在这个 Apple 呢，它有公布它的 iOS 白皮书啊，注意到这边 iOS 白皮书，虽然它是分类啊，注意到这 UI 哦，它跟你讲什么？它是 business 啊，但是呢，这是我看到截至目前为止写安全啊，就
就是写这个安全交易写最好最好的，就是说他帮人说他里面怎么设计的，他帮人说 sandbox 怎么设计的，他的密码啊，密码系统啦、啊，然后他的这个公钥系统啦、啊，什么之类的，反正他花了很多心思啊，甚至放在里面什么椭圆曲线啊，然后这个作业系统啊，比方说你去搜寻 MacBook 对标诶，里面就出现了啊。还跟你讲说呢，这里面呢什么，这边跟你讲说，这里面它是有什么，它具备一个硬体的 random number generator 啊，因为实物上呢，在很多乱数产生器呢，它不是真的硬体产，不是由真的硬体来产生的啊，它是由多项式用那个计算的，所以一旦你的乱数种子被抓出来，或者说你只要取样取得够多，那很可能可以得知你什么，得从这个乱数的这个分布可以得知你什么，得知你这个乱数的行为，所以这个是在资讯安全上一个很常见的漏洞，但是要注意到一件事， Apple 为了搞 Apple Pay 在它的这个硬体上面搞一个 coprocessor， 注意到这个东西是一个硬体，这个东西是一个硬体，那上面有个特制的作业系统，所以它上面也是一个 micro kernel， 注意到这边有 micro kernel， 那当然 Apple 已改过了，然后这东西很有意思的地方是什么？就是 Apple 为了要让整个系统变得更可靠，然后这个 Apple 为了让这个系统变得更可靠，它做什么事呢？它其实做了很大量的一个调整，好，所以呢，我们要注意到一件事是什么呢？我们来想一下，它的这个设计非常复杂，而且呢，为了做到这个 Touch ID，然后这个它里面它是一个 L4 microkernel， 那我们等一下会介绍到这个 NICTA 然后介绍这个 L4 系列的，你先把那名字稍微记一下。好，那这边我跟你讲说这个行为怎么运作了，这个很关键。那所以基本上简单就是说 ，iPhone 卖几只 microkernel 就 ship 多少台这是很基本道理呗。好，那除此之外呢，那个神送当然你知道嘛，这个世界上最喜欢搞作业系统的公司，就是搞作业系统搞最多的公司呢，其实不是 Microsoft， 也不是 Intel 基本上是 Samsung 你经常想得到这个作业系统啊，什么 Android 也好啦，然后那个 Tizen 也好，反正我也不知道什么鬼反正 Windows 也好，反正基本上作业系统非常有几套呢这个 Samsung 呢，他们就去维护那 Samsung Galaxy 呢，有个东西很有趣叫做 Nux Mobile Security 所以基本上它是什么呢？它也是为了要做安全支付、安全交易所以它搞的东西是基于这个 Trust Zone 那所以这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说，iPhone 5S 以后的手机当然现在最新的这个 iPhone 6也都是有的然后呢，包含说神送的 Galaxy 手机基本上它也有这个专门在做安全交易的部分。好，然后呢，我们刚才讲到什么？跟大家讲到这个 NICTA 这个 NICTA 然后这个事实上呢，在这个新南威尔士大学就在澳洲新南威尔士大学的那个黑色教授呢就是他是过去是 Open Kernel Lab 的那个什么的技术长以前的技术长，他有一个演讲棒在去年有一个演讲讲 SEO4 那 SEO4 呢，它是一个很神奇的作业系统，那基本上它是一行程式码价值。价值1000元所以你要去想象，就是你想象什么叫一行价值1000元就当我在打这个过程中你要想象这件事是什么？就是当我在打这一行对，就这样然后就跟你干嘛？跟你收跟你说，把它标成什么？标成点，然后就收多少钱？都收台币30000你觉得太神奇了，对不对？好，所以基本上它是一个非常高可靠的这个作业系统，然后它很特别我们等一下会讲它的多特别。那更有趣的是什么呢？ SEO4 呢是 L4 家族里面最前瞻然后它的那个商业价值最高的一个研究计划。然后呢，有趣的是什么？它的研究不是来自美国，不是来自欧洲，来自澳大利亚，就是袋鼠的故乡这个，然后呢，更有趣的是什么呢？这个 L4 的 microkernel 在全世界的这样，它有超过15亿台装置运作的 L4 microkernel。好，讲到这边你觉得很神奇对不对？你一定刻不容缓，想去查询一下好，所以既然大家对这个东西那么有兴趣，我就稍微讲一下那你可以打开维基百科，那维基百科跟你讲什么？它是一个第二代的，注意到第二代的 microkernel 然后基本上在这事实上呢，可以去建构这个类似 Unix 的作业系统然后这个上面呢，它有非常多的家族所以我们讲这个 L4 family 是说，基本上它有好多个不同的实作所以在这个画面上可以看到其实 L4 呢是一系列那个实作本身。我们刚刚不是讲到这个 NICTA 那新南威尔士大学它的缩写叫什么？叫做 UNSW 新南威尔士大学。那这个 NICTA 是
类似工研院的单位，澳洲的工研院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说什么呢？在过去呢，最早的 L4 之前叫做 L3 啊，那后来引申到 L4， 那 L4 有很多不同家族啊，所以上面 L4 MIPS 啊 ，L4 Alpha 啊，然后后来底下有一个橘色的部分叫 Fiasco 啊，那后来 Fiasco 演化成 Fiasco OC 啊，然后后来有一个新的实作叫 Nova 啊，那上面呢，注意到左右上角。右上角 SL4 是 L4 家族最先进的设计啊，然后我个人有参与的计划是中间白色的部分啊，这个 Cope Zero 啊，然后这个是这个什么？这个是那个L4 的这个家族啊，好，那所以基本上它有非常多的一个分支啊，然后那个 SL4 是里面最先进的啊，那我们两位讲一下它先进在哪里。那除了这个以外呢，其实我觉得很值得探讨，就是说什么呢？就是像我刚才讲到，当然有一个实作啊，这是我参与的这个 Cope Zero 啊。然后呢，再来是像刚才讲到 Fiasco OC 啊，那你可以看到这边里面出现这个 F9 Micro Kernel 啊，这个 F9 Micro 是 Kernel 什么？就刚才讲过那个靠北 Kernel 啊，所以大家千万不要妄自菲薄啊，就是说基本上开发的作业系统嘛，你看这个几个作业系统里面，我两个就有两个我就有参与过的，一个 Cope Zero 有一个 F9 啊，所以我们也不用说急着说一定要说，在 Linux Kernel 里面要写多少行啊，贡献多少行啊，就是不用急着做这件事啊，所以基本上你只要能够解决问题啊，然后跟这些各地的高手合作，然后真的有些应用出来，那基本上让这个计划用开源的形式存在，它就是可以持续做下去。好，那所以呢，先记住 L4 呢是这个 Michael Kernel 它第二代的设计，但是我们今天可以回来思考一件事，就不管你物联网也好啦，云端运算也好，那基本上你要知道一个这个高附加价值的这个什么这个设计呢，是来自什么？来自这个作业系统的提升，它规模啊、深度、广度，还有它弹性啊，才有办法管啊。所以回到刚才讲的这个，好像爆掉，真的爆掉，所以啊，这样，你卷小黄鸟了，是吧？你是重开的呀？没关系，我重连一下。OK。BFC 重连一下。现在重连了啊。我要卷动啊，对吧？有动啊，有了 ，OK， 好，那我们再继续啊。所以呢，我们刚才讲到什么呢？我们刚才讲到说，这个作业系统啊，当然不只是 Micro Kernel， 基本上作业系统呢，它基本上是个软体，只是这个软体呢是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呢？它基本上是应用程式跟这个硬体之间的一个桥梁。那其实，我们为什么要去研究作业系统啊？很多时候是为了让我们的应用变得更好。我们来想一下一些议题啊，就是说我们来思考一下，21世纪里面真的在开发作业系统的厂商哪些啊？基本上跟你想象中过去的行为不一样。过去我们讲90年代光是做 CPU 公司就有多少家公司呢？有100多家公司。那100多家公司呢，基本上设计作业系统的也基本上有一两百家啊。所以像那时候柯达啊，就不要怀疑，就是柯达相机的柯达相机的它硬体呢是自己做的。作业系统也是自己做，为什么？因为买不到啊，所以他们作为一个这个在这个摄影界啊最先进的一个厂商啊，基本上他的硬体一定要自己做，那包括作业系统也要自己做啊。所以过去在90年代很多时候就是这样，就是有自己的硬体，专属硬体，自己专属的作业系统。那包括我们台湾的这个资策会也好啦，工研院也好啦，反正台湾有非常多公司啊，包括说台中的这个精密机械啊，基本上这些公司呢都为了自己的需求有。这些公司或者单位都为了自己需求去开发自己的专属作业系统，所以你看，在20世纪呢，基本上很多公司都这样，都是自己维护自己的作业系统，但是在21世纪这件事很不一样，21世纪整个系统就变成规模化，所以这个规模化不一样，所以我们来想，21世纪还有哪些公司可以开发作业系统？基本上就是第一个卖贴纸的，卖贴纸什么？就 Microsoft 啊，这个东西可以想象，对。然后第二个卖什么呢？这个第二个就是杂货店。杂货店啊，杂货店像什么？像淘宝，淘宝，像那个亚马逊，对不对啊？所以 Amazon 呢，淘宝也好，
这些公司都是花很大心力在研究作业系统，所以他们研究什么？作业系统的驯化，研究作业系统什么？作业系统的这个档案系统啦、啊，研究这个作业系统安全啊、哦，所以这些都是一个非常深入的议题。但是呢，基本上都是什么？这个在这个生态系统的顶级的上的厂商才有办法掌握啊、哦。那当然也有厂商像那个 Facebook 啊、哦，基本上就是垃圾桶，对不对？就是你也不知道 Facebook 拿来干嘛的，反正就是来塞垃圾的啊、哦，所以它是垃圾桶。那不然就广告公司对啊、哦，所以在想啊，就是说20年前啊，如果一个台大电机的学生毕业之后，他就说，妈，我毕业之后要去广告公司上班，对不对？因为就他老妈就疯了，对不对？他妈一定会哭着说，我老妈那么辛辛苦苦把你养大，对不对？结果人家去广告公司工作，但是现在不一样啊，现在你想去广告公司工作，人家还不想鸟你，对哈、哦。然后所以拉回来就是说，我们去思考啊，21世纪能够开发最小的公司，其实没有几家啊、哦，那。但是不管怎样，不管有几家公司其实关键点在哪里？关键点是你怎么去解决问题所以我希望我们今天学习作业系统，不见得要开发新的作业系统，我们至少要学会怎样欣赏，甚至从这个既有作业里面学习到这个如何解决问题。好，那继续看下去。所以呢，这边有一个蛮棒的一个作业系统的示意图，然后这个是在 BSD Magazine 就是讲那个 BSD 整个生态的这个。线上杂志，那我们看一下作业系统扮演角色是怎样。你看右边就是什么？右边就是基本上就是什么？就是这个程式码本身啊、哦。那程式码呢，里面最里面是什么？是 kernel 啊、哦。那外面就有各式各样的什么应用程式工具。那左边是什么呢？左边呢是人啊、哦，人的思考、人的需求，或者包含说像一些像云端啊，或者各式各样的服务啊、哦。所以呢，基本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我们去了解作业系统是了解什么？从 kernel。到上面行为 的什么呈现啊？那基本上没有人呢是直接看到作业系统，没有人会这样啊。人们看到的是什么？人们看到的都是应用程式，所以我对一个作业系统认知其实往往都是从应用程式去看啊。那这个我觉得很值得去思考啊。所以我接下来有一个讲座啊，就是我在正在规划，我正在收集相关资料啊。我最近有个讲座呢，规划一个讲座呢，是要说呢从原子的概念啊，像这样原子的概念啊。然后呢，这个甚至从这个白努力啊，哦，对不对？它就是用流体力学里面啊，然后那个粒子、气体粒子啊，然后呢，波义尔啊，然后呢，像什么呢？像这个布朗运动啊，甚至爱因斯坦要去解释布朗运动啊，然后像这种议题啊，然后再什么，再帮分子动力学啊，然后帮说这个量子力学啊，然后呢，所以我们去思考的地方是什么？就是你能看到一台电脑。啊，或者说我们今天可能会直播，肯定有什么作业系统协助，但是没有人是直接接触到作业系统，我们往往都是透过工具，透过各式各样的程式去接触的。那这样程式的累积起来，然后再加上这些云端的服务，加上网络的操作啊，那可以建构一个很复杂的系统啊。但是如果说我们今天微观的观点去看啊，微观的观点你要怎么去看？很多时候你需要透过这个什么叫做扫描穿隧显微仪这种东西啊，简写叫 STM 啊。那有这样的装置出来之后呢？人跟原子就可以接触，虽然人跟原子那个尺度啊，这个 scale 差异非常大啊。这个原子在哪？原子在右边那个啊，非常小，对不对？10^14是次方米，对不对？那人呢，基本上就比方说什么，有1.7米的啦，1.8米的啦，甚至有2米这种哈，2米的啊。好 ，anyway 就说呢，以前这些 scale 都差异很大，对不对？这个 scale 差多少倍？它差了10^14次方倍，对不对？那但是呢，现在有这个仪器呢，你就可以了解什么？这些物质运作原理啊。那有没有？所以我现在有兴趣的点是什么？就说，STM 它是基于什么？它是基于这个叫做穿隧效应啊。那有学过那个数位逻辑的朋友啊，或者大学念过电机系啊、资工系的朋友，应该都知道这种东西啊。好，那今天有趣的地方是什么？我们可以通过 STM 把原子把它摆到该摆的地方。好，像一个画面啊，原子一个一个原子，把它摆到哪里？摆在好好的摆起来，甚至你要刻一个台湾也可以啊。所以你看到画面上刻一个这样台湾的那个图形也可以。好，那这样东西跟作业系统有什么关联？我们来去思考一下，作业系统，比方说有时候操作像 mutex、context switch， 对不对？这些东西本质上呢，它都非常微小。像我们今天讲话，人呢眨眼需要多久？人眨眼基本上就只有0.2秒啊，0.1秒或0.2秒。所以人眨眼，对不对？有感觉到的东西是0.1秒。但是呢，像 context switch 基本上它的时间是 microsecond 级的啊，它的时间间隔是 microsecond 级啊，甚至像我最近做一些研究，它是小于一个 microsecond， 好，是用 nanosecond 来计算的。所以你看到，如果我们今天的计算单位是 nanosecond， 但是呢，我们今天人的感知是什么？是0.1秒这种等级。所以秒级的跟什么
秒级的跟这个康乃馳群众等级的啊，其实它落差非常大，所以事实上我们也需要一个什么，通过穿刺效应或者通过 STN 去了解什么，了解这个追熊实际的行为啊，所以这个下一个讲座再想探讨这个啊，再探讨想探讨这个议题。那我最近在准备这个部分啊，那当然为了这个讲座呢，我花一点时间在学物理啊，因为我觉得学物理不是学得很好啊，但是我想要特别强调一件事，就是说科学上很多东西都是相互关联的，我们一定要建立这些关联。比方说，我们去思考一件事，这个1905年啊，1905年叫什么？叫做爱因斯坦的奇迹年啊。这对，这不要看爱因斯坦老年长这样啊，他年轻的时候其实还蛮帅的啊。那总之，爱因斯坦的奇迹年1905年，就整整100年前，基本上他发展的这个4篇论文：光电效应、狭义相对论啊、物质等价布朗运动这4篇论文啊。那你可以看到一件事，这4篇论文他基本上他看待的领域啊非常广，但是呢又可以用一个什么？用一些一致的概念去思考啊，像是什么重力波啦、啊、光线偏折啦、啊、黑洞啦、啊、重力透镜效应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很多时候我们都是用广泛思考啊。所以我希望大家认知，就是说我们今天去学习，作为与其说我们死板板去学习物作业系统，还不如去思考一些应用，因为作业系统就是在解决实际问题存在。作业系统不是为了作业系统的存在，而是为了解决问题的存在。你看，像我刚才前面讲过 ，Apple， 对不对？他为了要做安全交易，他自己搞一颗处理器，自己搞一个作业系统。好，好，那所以这是我们下一个这个同个系列讲座啊，这个是我们同个系列讲座想要探讨的议题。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重点。今天重点我们基本上可以看到啊，基本上有两种风格啊，一个是 monolithic 啊，就是说什么东西都摆在一起的这个作业系统啊，叫 monolithic kernel。那基本上它的案例就像 Linux 啊，或者 BSD 啊，或传统的 Unix 啊。那右边是另外一种风格，右边这个风格是什么？它叫 microkernel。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呢 ？microkernel 来讲的话，你如果往右边看啊，注意到往右边看，往右边看的话，你会发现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右边来讲的话呢 ，user space 它做的事情蛮多的。user space 帮什么呢？帮档案系统，帮TCP/IP 的 stack， 就网络的这个网络的堆叠啊，基本上它是在 user space。但是如果看左边，左边基本上你看到什么呢？像系统呼叫也好啦，机体处理也好啦，驱动程式也好啦，基本上它是这样，它是坐在作业系统内部的啊。所以呢，基本上 microkernel 跟 monolithic kernel 的最大差异其实不是尺寸，而是怎样？而是核心本身它负责的任务多寡，核心它的功能多寡啊。好，那刚才有网友留言说这个电机跟资工呢不会遇到这些量子的啊、哦，那个我觉得这不好啦，反正我们应该就要去学了啊、哦，对不对？好、哦，你要知道这个世界上，这个世界上呢，那个文组的人啊，他没办法理解的东西了，对不对？哦，我们学理工的啊，哦、我们要看小说可以看很快，对不对？好、哦，那这文组呢，不然写东西啊，不然一篇论文啊，各位要看其实不会太能看，对不对？好、哦，但是文组的人去看我们理工写那些什么公式啊、程式就吓傻了，对不对？好、哦，所以说真的，只有我们理组的人才有办法这样，才有办法理解这个世界哈。好，所以我们有这个使命哈。好，那这个过程中呢，你可以看到一个范例哈，要注意到这样一件事，就是这张图呢有一点点问题啊、哦。这张图呢，它把 QNIS 啊，就是画面中看到左下角那个 QNIS 啊，它认为是 monolithic kernel 啊。但是就我的观点啊，注意到这是我的观点啊，我认为 QNIS 呢，它其实它不是 monolithic kernel 哈，它是属于右边的 micro kernel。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 QNIS 的一个展示影片，好，我们来看一下。QNIS 呢，基本上它在之前呢被什么被 BlackBerry 买下来啊，那基本上它原本是加拿大的公司，那后来它被 BlackBerry 买下来啊，成为里面的一个部门啊、哦，那他在今年呢就做一个什么概念性的示范啊、哦，示范什么用这个 QNIS 啊、哦、来打造什么呢？来打造这个车用电子啊、哦，我们来看一下他的示范。所以你可以看到画面来讲的话呢，这个是汽车的娱乐系统啊、哦，所以乍看你会觉得说，哎、欸，这个东西好像没什么特别啊，只是 UI 好，注意看后面才是关键哈、哦。后面跟你讲什么呢？这个车子的控制啊、哦，我们要知道一件事，车子有个，在这个车子里面呢，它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什么？叫做 ECU。那车子基本上来讲的话，它需要80个以上的 ECU
就是你就想有80个小电脑在里面运作，所以我们身为理组的人，因为文组的人因为数学不好就放弃了，所以我们理组的人才有办法了解这世界，这是我们的责任，我们去开导文组的人，对，好，那时候我们来思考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说这个过程中呢，你要去想，我今天有80台电脑，80台电脑之间它怎么通讯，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困难的议题，80台电脑里面它怎么通讯。这什么东西？这什么？你放音乐，你放声音吧。OK。来，坐下。声音输出有点问题啊，不管了，反正你就听我讲话了。好，所以在画面中开始看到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他跟你讲说，他整个操作呢，不管是那个不管是控制本身啊，或者说那个车用的这个车用资讯本身啊，基本上都是通过 QNIS 啊这个作业系统。然后呢，他们现在就做一个这个 ADAS 啊，所以这个 ADAS 很有趣，就是说像车子的避障啊、自动驾驶功能啊，基本上 ADAS 在涵盖的啊，所以我们注意看到这个 ADAS 的部分。好，这边在讲什么啊？注意看这一段啊，这边在讲这个避障啊。那当然，这个因为声音的关系啊，你各位听不是很清楚啊。我们来讲，注意看这一段啊。这个车子在行进中啊，注意到行进中，我们来想这个 QNIS 它扮演什么角色？好，所以你看中间会收取很多资讯啊，然后呢开始做运算，做完运算之后呢，必须协调非常多的 ECU。然后呢，中间要考虑到很多议题啦，像什么，像是视觉啦，然后包含说从这个车控中心啊，就是说它可能一个中央的一个伺服器啊，然后告诉你建议的路线啊。那但最难的地方是什么？是这个注意到那个标题啊，标题，因为我们的目标是要让它做到自动驾驶啊，所以注意看后面这个部分啊，所以看我要知道前车的距离，然后呢，我要知道什么呢？就说包含说我的预期的路径规划。然后中间呢有可能会有改道，或者遇到各式各样的意外啊，那所以他们在想说他们要怎么去解决啊，所以 QNIS 扮演角色呢啊，它搭配这个 NVIDIA 啊，那各位可以认真看一下最近那个 NVIDIA 那个新闻啊，NVIDIA 基本上它退出这个手机跟平板之后呢啊，它就走很大的地方走上车载电子啊，所以刚刚很多新闻啊，所以这样 NVIDIA 网站自己就会讲什么，就是这个车子的这个解决方案啊，然后所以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呢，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呢。QNIS 扮演的角色呢，非常议题非常多啊，从自动驾驶啊，然后座舱视觉化啦、啊，然后那个包含说 deep learning 啊，对，所以 NVIDIA 他们要做的一个很重要的议题啊 ，deep learning 啊，然后呢，让很多供应商啊可以开发各式各样的软体啊，所以像欧洲有很多呢是围绕在 ADAS 上面啊。好，那这个影片呢，请你自己回去把它看一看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 ，QNIS 啊，基本上怎样，它就是在这个扣掉那个悲剧的那个黑莓机以外啊，基本上。它应用非常广，所以刚刚讲车载系统，事实上核电厂里面有 QNIS， 军用的啊，驾驶机里面有什么也有 QNIS， 然后呢军用这个坦克也有，包含台北的捷运系统啊，所以台北的捷运系统对啊，跟你讲说那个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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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那个小巨蛋站到了对啊，那个什么这个小巨蛋的那个闽南话叫什么，就是短嫩吗啊不是啊，然后我也不知道那什么鬼啊，好这个。这个对啊，就是说然后不然就是那广播嘛，对，纽力战斗类啊，就像这种啊，这广播系统，那基本上是怎样？它都是内建方 ，QNIS 啊。我们来看另外一段影片，这边影片呢跟你讲什么呢？这个 QNIS 啊，它怎么被应用啊？然后这个声音不是很重要了，反正我就快去播放了。所以可以刚刚说，其实工厂自动化，然后呢，办什么呢？办车这个。对，不要怀疑，刚刚那个啊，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段熟悉？这个机场啊，所以机场的扫描系统呢，基本上它也这个安全的这个辨识系统呢，基本上也是这样，也是 QNIS 啊。那车子的控制系统呢，啊，基本上在欧洲很多已经是，然后包含说这个 passport 啦，
啊，飞机的登机系统啊，工厂啊。然后呢，包含说那个这个什么呢？这个是模拟啊，模拟什么？模拟这个飞行器啊。我们要知道一件，飞行器模拟呢非常关键，因为它如果没有做好的话呢，飞行模拟就这样，它就不够实际。没有不够实际的话，整个飞行训练啊，包含说相关软体的参数设定就会错，那就会酿造各式各样的飞行安全问题啊。所以我们希望之后有一个讲座啊，来探讨这个，因为软体没写好导致各式各样的悲剧啊。所以希望大家有个认知啊。软体工程师呢，好像看起来只会敲键盘，好像只就两件事嘛，一个在打嘴炮，一个在敲键盘，对啊。所以像我也觉得说我的专长没什么，我的专长就是动手指头，对，动手指头跟动舌头，好，没有别的专长。但是你们想到一件事，软体工程师如果没有做好，会杀死的，对。像这个，你这个飞行控制系统没有设定好，对，会不会出人命？会，当然出人命，而且是没有差异的杀死，啊，比郑杰还可恶嘛？郑杰是。至少他怎样？他是乱砍，对不对？他怎么砍呢？顶多砍到十几个人，对不对？可是软体公司没写好，那随便都是几千几百人不见啊、哦！所以希望大家有认知啊、哦！各位如果软体没写好，比正解都还不如啊、哦！希望大家认真思考这个问题啊、哦！我们要相互勉励。所以像那个核电厂啊、哦，然后这个太空站啊、哦，它里面的核磁控制系统啊，基本上都是用到 QMIS 啊、哦，像那个。这个太阳能啊，那这个替代能源方案之类的啊。好，那所以 QNIS 呢，基本上它是用在这个范围啊。然后呢，但是值得一提的地方是什么呢？各位如果是在校学生呢，哈，这个很非常非常激励人心的话，因为呢 QNIS 这么应用广泛的作业系统呢，它也是一个大学生开发出来的啊，就是大学部的学生开发出来的啊。所以各位呢，有手有脚一定可以开发啊。所以让我学生呢，眼睛看不到都可以写程式，对，好，所以各位呢，拜托了啊。好，当然我学生眼睛看不到，也是可以开发作业系统的啊，所以大家有兴趣可以去查一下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什么呢？他就是两个大学生，就是在滑铁卢大学念书的学生啊，在1980年代。然后呢，他们就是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当时呢，1980年代呢，其实要开发一个作业系统啊，基本上没有参考，他没有 Unix 的 source code 可以参考，所以他们参考 Unix 的行为啊，自己开发一个叫 Quick Unix 啊。然后呢 ，Quick Unix 呢，因为开发的还不错，就干嘛？就搞了一家公司这样，然后但是因为后来收到 AT&T 的那个律师函，哦，说侵犯到商标权，就把公司改成叫 QNIS 啊，哦。然后呢，当时的资源是16位元8088的处理器啊，哦。那这个时间很关键啊，哦，因为其实呢，早期的 IBM PC 曾经有一段时间去找过这两个人开的公司啊，哦，所以这个很有趣，就是说如果当年 IBM PC 用的 QNIS 啊，哦，我们今天的局面可能完完全不同。但是因为 IBM PC 没有选择 QNIS， 所以 QNIS 呢就走向工业控制，走向那个自动控制，走向航空，反正走一系列这个应用啊。然后这个，那90年代呢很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90年代呢它就衔接新的这个设计啊，那它本质还是 microkernel 啊，那但是它的那个设计呢，它就完全不同的议题啊，它就变成说它是一个什么SMP 的资源 SMP 啊。所以我们看 QNIS 的核心包含什么？包含排程。包含 IPC 就是行程跟之间 ，process 跟 process 之间的通讯啊，还有说中断啊，因为这个 interrupt handler 在哪边呢？是在 user space 啊，所以 kernel 收到这 interrupt 之后呢，它会转交给什么？位于 user space 的 interrupt handler 啊，所以它有一个 interrupt redirection 啊，然后再是 kernel 本身要处理 timer， 那其他地方呢都是 user privilege 的形式存在啊。QNIS 呢，在这个车用的市场呢，它的市占率有75%。我们在台湾很麻烦的地方是说，我们在台湾很多时候基本上不是没有国际观了，是根本跟这个世界脱节，对不对？啊，一个作业系统在车用市场里面占了75%，对不对？那全台湾有多少老师教作业系统的时候教到 QNIS 就没有教，对不对？黑莓机里面就是 QNIS， 对不对？啊，那没有听过猪，没有看过猪也好歹听过猪。看过猪走路对不对？这就是我们要思考，没有吃过猪也要听过看过猪走路对不对？所以呢，这其实是很我们值得去探讨，就是说其实它应用是非常广泛的。然后呢，这个 QNIS 它是在这个 microkernel 领域做得非常成功的。然后就像我刚才前面讲过了，这个21世纪呢，真正在开发作业系统公司基本上不多了。那 Microsoft 跟 macOS 它一开始都是 microkernel， 但是后来呢，它我们称为叫 hybrid kernel， 因为它为了效能，为了某一些维护的问题呢，他把什么？把很多元件把它搬回去到 kernel 啊，所以像以前早期呢，像 Windows NT 啊，以前 Windows NT 早期是 microkernel 架构，也就是说，Windows NT 像驱动程式呢是在 user space 运作，图形呢也是在 user space 运作，后来发现效能太差，比方说那个按 Control Auto Delete 的时候呢，因为
Kernel 反应太慢，所以变成什么？变成说使用者打那个密码的时候呢，还没有回应给 Kernel， 对不对？因为那个系统太慢，所以导致没办法 logging， 所以就悲剧的嘛。所以怎么办呢？后来就把驱动程式搬到 Kernel 里面去啊。那甚至呢，后来发现什么字形显示就是 TrueType 啊，那个什么向量字形的那个显示呢太慢，所以这个向量字形也搬到 Kernel 里面啊。所以21 megabyte 是这样来的，就什么包山包海，什么慢就搬到哪里去啊。那所以坚持在走 micro kernel 路线的这个设计呢，基本上剩下什么 L4 家族啊，包含还有什么，包含说像格鲁赫德啦、VXWorks 啦、像 Strix 啊，基本上这些都算属于那个 micro kernel 啊。那值得一提的什么呢？这个 VXWorks 呢，它背后的公司叫什么？叫做 Wind River 啊。那之前被 Intel 买下来，然后呢，他们之前试出一个作业系统叫做 Zephyr 啊。这个 Zephyr 呢，基本上就是什么呢？基本上就是 Wind River 这家公司啊。把 VSBOSS 早期的版本释出，然后释出之后呢，用 Apache License 去释出的一个作业系统，然后呢，现在是由 Linux Foundation 去维护的，所以如果说你对 VSBOSS 很有兴趣，你现在就可以下载什么？下载 Zephyr， 所以呢，这个 Zephyr， 这个 Zephyr 来看一下，把它列出来，所以呢，这个 Zephyr， Zephyr，但是这个世界上真正的 micro kernel 其实不多了，所以呢，接下来我们要探讨的东西是什么？是 micro kernel， 而且 micro kernel 的一个行为啊，这个 micro kernel 行为是这样，所以就是说，它的应用啊，那我们再继续看下去。那除了 micro kernel 以外呢，另外一个东西很有趣，叫 multi kernel， 也就是说，你整个系统来讲，执行的时候有好多个作业系统。过去听起来像天方夜谭啊，但它就是像呼吸一样自然的存在啊。所以我们再讲一次。Multi kernel 在21世纪，它基本上跟呼吸一样的存在啊，只是你有没有管接到。像这个，我们今天的这个直播好了，我们今天的直播很有意思，我们今天直播呢是里面是一台比较不会太差的硬体啊，那做一个工作站，然后里面有很多虚拟机，那其中一个虚拟机呢，我们来直播啊，所以我们用一个虚拟机来装 Windows， 用这个 Windows 来直播，然后但是呢，我也可以用这个虚拟机呢。执行什么 Linux 啊，来做我们其他的这个服务啊。我们之前有跟大家提过，我们会开放这个服务出来啊，等我们准备好就会开放出来啊。我们已经准备差不多了啊，所以近期就可以把这个网络服务把它接收出来。所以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所以你看我们这个 server 上，我有什么？我有那个 Windows， 有 Linux， 还有其他的这个作业系统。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很自然存在，甚至呢，它有可以32位、64位啊，甚至有不同的一个形式都会存在。这是所谓的虚拟化技术。好，然后呢，如果我们把这个东西变形一下，我们看到画面上这边讲什么 ？Uniclone 啊，不是那个什么 Uniclone 啊，是什么？是 Uniclone 啊，那 Uniclone， 那 Uniclone 呢？这个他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说呢，基本上你可以看过去呢，我刚才讲那个例子哈，它是一个 hypervisor， 那上面有好几个作业系统，有 Linux 啊 ，Windows， 对不对？那上面呢就会建构应用程式啊，有函数库啦啊，然后呢？后来我们听到有个词叫什么？这个 container 啊，所以你看中间的画面，中间那张图，作业系统上面呢可以执行好多个独立的环境，所以它上面的应用程式本身它可以什么做到隔离啊，我们称为叫 sandbox 或者叫 isolation 啊，或者这种叫做 SFI 啊，叫做 software fault isolation 啊，这个关键字叫做 SFI 啊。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在这个画面中看到东西是什么呢？它是 SFI 啊，去隔离出来，这基本上这是 container 的技术。然后呢，接着我们来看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叫什么呢？它叫做 Unikernel。Unikernel 基本上它的想法是这样，就是说呢，好，我连作业系统都弱化啊，所以看到从左边到右边，作业系统的比重越来越低。到 Unikernel 的时候呢，作业系统基本上它比例非常低了，基本上作业系统的服务本身它就是一个什么？它就像一个函数库一样。所以你可以在上面呢去特制一个什么？如果你对 Java 很在意 ，Java 的效能在意，你就可以特制一个作业系统，特制一个作业系统环境，它是让 Java 可以执行的很有效率。如果反过来说，如果你想要对 Web Server 很有那个很在意的话呢，你对 Web Server 在意的话，你甚至可以怎样建构在 LibOS 上面啊，就是建立这个作业系统的函数库里面啊，去怎样去提供高效能的网络服务啊。所以我们称为这样的东西呢，就是。针对应用需求，提供有如函数库存在的作业系统，我们称叫做 Library OS。那基本上这有两个很知名的案例，一个是在上个世纪末，我们称为叫 Astro Kernel。
那另外一个就是这个 Unicron 啊，那 Unicron 后来被那个 Dark 买下来。那这个东西我们要注意到一件事，这本质上都属于 Multicron。好，好，那这我们来继续看下去。接下来看一个议题啊，所以在这个接下来我们要去探讨的东西叫 Posits 啊，进而去探讨这个像 Microkernel 啦，或是 Monolithic Kernel。那基本上我们刚才都是讲一些概念哈。然后其实我觉得有个很重要的事情是说，我们不应该被图片啊，像看到这种图片啊，示意图蒙蔽了。基本上作业系统的设计基本上都是在解决问题，所以我们只是解决问题的手法不同而已啊。所以注意，我再强调一次，解决问题的手法不同，我们要学的是手法，我们要学的是什么？如何解决问题，以及用什么方式去解决问题，这是我们要学习的，而不是学我们怎么去画图。画图只是一个示意啊。好，那再来是说，我们一定要很认真的去思考说这个应用本身。好，就像前面讲到，就是在二十一世纪啊，真的开发作业系统的公司呢，基本上怎样？基本上都是伴随着这个生态系统。那所以像前面讲到，像这个SEO4 啦，好，这个号称呢一行原始程式码价值$1000的这个作业系统也好，基本上它就是这样，它一定是在解决特定问题。好，所以我们其实要去思考这件事。好。那我们在探讨 Microkernel 之前呢，我们必须探讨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 Posits， 然后顺便也要探讨一个东西叫什么 Unix。好，这个东西呢 ，Posits 它是一个标准 ，Unix 是一个什么？基本上 Unix 早期 Unix 都不是 Microkernel 啊，那现代的 Unix 呢基本上也不是 Microkernel。那为什么我们今天要探讨不相关的？好，先卖个关子，我们先来看下去。好，那这个在这之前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去年，好，去年我教的学生呢，他们很优秀啊。那他们有一个就在探讨这个 Unix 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事件。今天我们要来介绍 Unix。今天我们要来介绍 Unix。这个 Unix 家族呢，哈，就是有个很重要的 Unix 家族。我们刚才有讲到 L4 Microkernel 家族哈，不过我们现在探讨一个是这个 Unix 的家族啊，那里面有个很重要的行为的重要的设计叫什么呢？叫做 BSD。那 BSD 跟这个 AT&T 的官司，我们来看一下。这家族中还有一个作业系统。BSD 历史上知名的一场防御战役 ，Unix Software Laboratories 对上伯克莱大学。首先来介绍一下 Unix。Unix 是 AT&T 标杆时1960开发的作业系统，当时的电脑还很昂贵，所以知名的系统是 DEC 公司的 PDB 11，其中最流行的是 PDB 11，它长这个样子。好，这个 PDB 11也有趣啊。如果说各位呢是在交大资工啊。就读交大资工或者是交大资工的校友，交大资科校友啊，基本上在交大资讯学院的地下室摆的那台电脑就是 PDB 11啊。然后这个 Ken Thompson 跟 Dennis 律学当年就在这上面开发是吧 ？Unix。60年代晚期，美国 AT&T 公司旗下的 Belden's 与 MIT 和 General Electric 公司，也就是奇异公司，合作开发了一套名为 Multics 的作业系统。这套系统源自于 Apollo 登月计划所使用的 CTSS 作业系统。CTSS 在当时是一个很先进的科技，全名为 Compatible Time Sharing System， 设计的目标是分时多工，也就是同一时间内可以让多个使用者执行多个程式，对之后的电脑设计造成重大的影响。但是呢 ，AT&T 标杆在1969年的时候，因为觉得 Multics 的开发进度实在是太慢，所以退出了这个计划。有两位标杆的工程师很不开心 ，Ken Thompson 还有 Dennis Rich， 因为 Ken Thompson 在 Multics 上面开发了一个太空游戏 Space Travel， 但是现在 Multics 不开发了。所以 Ken Thompson 就没有一些游戏机可以玩，汤镇觉得不开心。不过没关系 ，Ken Thompson 说，反正 Space Travel 这游戏在 Multics 这款烂作业系统里面跑得很快，不如我们来开发一个新的作业系统吧。超热血的 Ken Thompson 在办公室里面找了一台闲置的 PDB 机旧电脑，开始找了一群人开始开发 Unix。Unix 一开始使用组会员开发，运行于 PDB 7上面。后来主管觉得 Unix 真的不错，于是提供更多资源给团队继续开发。渐渐的。公司其他部门也发现 Unix 比起当时 PDB 系列预载的作业系统好用多了，对于 Unix 的需求逐渐增加，这也使得 Unix 有了跨平台的需求。为了满足跨平台的需求，团队发明了一种新的程式语言 C， 并且逐渐将 Unix 的各个部分使用 C 重写。后来团队持续开发这一系列的 Unix， 称作 Research Unix， 也就是早期研究中的 Unix。1973年11月，试出 Research Unix 第四版，是第一个完整使用 C 语言制作的版本。1974年6月，试出第五版。这个版本被广泛授权给教育机构使用，包含伯克莱大学。背景就先讲到这边，接下来我们移动镜头介绍一下 Berkeley 和 CS 厂区。伯克莱大学1973年取得 AT&T 的 Unix 授权之后，1974年成立了一个研究小组 Computer Systems Research Group 来修改并改进 Unix。在 AT&T 与 Berkeley 的授权协议当中 ，AT&T 允许 Berkeley 修改原始码，
并且将修改后的原始码发布给其他 AT&T Unix 的使用者。这一系列发布就称为 BSD Berkeley Software Distribution。 BSD 持续的演进，释出了 1BSD、2BSD、3BSD、4BSD、4.1BSD 和 4.2BSD。 这些版本都包含 AT&T 的原始码，因此只能提供给 AT&T Unix 的其他使用者。好，所以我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就是说这个我们刚才这个看这个影片，其实我们主要看的是前半段，就是说这个作为系统基本上演变。那所以可以看到早期有什么呢？有 Mux 啊，那 Mux 的设计其实它非常先进，就是这个我们以后有机会来再跟大家探讨这个 Mux 啊，因为 Mux 的 source code 已经可以取得了，那我现在在尝试研究这个 Mux 的 source code 嘛。但是 Mux 的目标太广，它基本上它处理器是新的，作为系统是新的，程式也是新的，基本上你想得到什么鬼都是新的，然后它的设计非常广泛，甚至 Unix 的都还没那么广。那反过来说 ，Ken Thompson 跟 Dennis Rich 呢？啊，这两位在 AT&T 的工作的两位工程师呢，他们用$40,000的代价啊，用$40,000的开发成本，开发出一个什么？你可以想受到 Mux 启发的一个小型可靠作业系统。那后来这个 Unix 获得巨大成功。那 Unix 获得一个巨大成功之后呢，这个所以很多各式各样的 Unix 作业系统出现啊，像我们前面讲的 BSD。那甚至连 Microsoft 自己也有作业系统。Microsoft 自己的作业系统叫什么呢？叫做 Zenix。哎，我打错字了啊 ，Zenix 是这个，是这个 X 哈。那我们要知道一件事 ，Zenix 在 Microsoft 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作业系统啊。注意到它的开发年份，它开发年份是1980年。你们发现一件事，它释出的年份1980年。那 Microsoft DOS 什么时候释出的？是1981年。所以 Microsoft 是先做 Unix， 再做 DOS。注意到这个时间点啊，所以呢，基本上你可以看到一件事，什么？早期在80年代，连 Microsoft 自己都有做这个 Unix 作业系统，而且维护了非常久的时间啊。所以即便是我们今天讲到的 Microsoft 本身啊，也是这样，也是先做 Unix。那当然，其他公司就不用讲了啊，甚至你会听到什么？你会听到一些很有趣的公司啊，比方说什么？比方说那个大同电工那个大同啊。所以呢，你可以看到什么？1980年代呢？这个连开发大同电锅的大同公司都有自己的 Unix 啊，叫做什么？叫做 Mitax 啊，不是叫大同 OS 啦，那你头不是很流行讲这个名字啦哈。然后所以可以看到一个疯狂事情什么？就是说那个年代不是只有 Microsoft 自己有 Unix， 连大同电锅都有自己 Unix 的 Unix 对啊，所以看这个年代很有趣。所以遇到这么分歧啊，所以呢在那个年代呢就搞一个东西叫什么呢？就是1986年啊。这个 IEEE 呢就指定一个标准，那这个标准叫什么？叫做 PADIS。 那顾名思义就是怎样？它是一个横跨 Unix 的这个不同各式各样 Unix 啊提出的标准。那基本上它有不同的 profile。那基本上这个 PADIS 呢，距今是这样，已经25年了哈、哦。还有各式各样不同的 profile。所以它比方说从那个比较小的哈、哦，叫 PSE51 啊、哦，这个是最左下角这个 PSE51。然后到稍微大一点叫 PSE52， 好，那再大一点叫 PSE53， 啊，右边的话呢是怎样？叫 PSE54。那整个涵盖起来呢，叫做 IEEE 1003.1， 啊，2001，啊，那或者叫做 PADIS.1， 啊，注意到这个 PADIS.1， 啊，好，然后呢，这个，哎，为什么有一直网友在说这个断线？好了，如果说各位网友啊遇到断线再回报了啊。不知道什么，一直断线哈。好，另外就是说呢，这个 Unix 来讲的话，有很多不同的变种。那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刚才看到那个影片哈，基本上在讲的就是这一段。然后呢，刚才提到那篇论文啊，这个论文叫什么？就是The Unix Time Sharing System 哈，它是在什么？它是在1973年提交的，然后1974年发布。好，然后呢，为什么 Unix 会获得巨大成功？不只是因为它优秀啊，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哈。很多时候我们都会把这个优秀当做一个成功的必然啊，这是没有关联的啊。这个成功呢，有时候是要看你老爸姓谁啊，就是你老爸是谁啊，才会知道你会不会成功嘛，对啊。那跟你聪不聪明，跟你优不优秀，有时候没有什么关系啊。好，那1956年呢，这个 AT&T 呢受到反托拉斯法的调查，哦，这个调查时间非常长，好，等一下会再讲。那里面呢获得一个协议，就是说呢，这个 AT&T 呢不能经营跟电信、电报无关的业务，也就是说 ，AT&T 只能专心做它的电话啊、电信。然后呢，所以卖电脑啦，这种动作是不准做的哈、哦。所以 Bell Labs 很麻烦 ，Bell Labs 呢，它隶属于这个 AT&T 哈、哦，当然受到一样的约束。
然后呢，但是因为在1974年他的那篇论文啊，就是什么这个 The Unis Time Sharing System 这篇论文啊，获得一个巨大的一个回应啊，所以这个论文发表出来之后呢 ，AT&T 呢，因为它不能卖电脑嘛，所以只能免费提供 source code 给这个学术界研究，那导致这个 Unis 的广泛使用啊，所以这个 Unis 那时候很有趣，因为它是由这个全职的开发者，就是说由 Ken Thompson 跟 Dennis Rich 啊这两位 AT&T 以及其他 AT&T 的雇员啊开发出来的，但是呢，这 AT&T 又可以在学术界流通啊，所以它获得一个广泛的流通。流通之后呢，加州伯克莱大学啊，我们要知道这个加州大学伯克莱分校啊，它扮演重要的角色。为什么？因为 Ken Thompson 他是伯克莱的校友啊，那这个伯克莱校友呢？这个伯克莱校友呢，他就是有一年呢，可以就是这个 Ken Thompson 很有意思啊，他有一年可以休假，他休假就回母校上课啊，所以那个年代是这样啊 ，AT&T 那个气氛很奇妙，对，就跟大学教授没有两样，对，就是有一年可以休假哦，听起来酷，对不对？啊，所以以前工作是这样，我以前工作呢，就受到 Ken Thompson 的启发，我工作的时候也是休假一年啊，就是工作好几年之后休假一年啊，那为什么休假一年，你知道吧？啊，其实道理很简单，因为我就是。这个加班加太多了，加到那个公司他给我很多钱，所以跟公司说啊，你干脆给我放一点假吧。好，那所以呢，我们来继续看下去。所以这个 BSD 呢，它开发什么？它开发的东西呢，它是真基于 Unix 的基础开发的一个叫 BSD， 那里面包含什么 ？Virtual Memory， 包含 TCP/IP， 包含 File System。好，注意到这些东西呢，它发展基本上都是什么？在1980年代，然后呢，包含 Socket。好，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我们今天在21世纪。不管是云计算也好了，什么物计算我也不管这个啊，什么那个云啊，那个雾啊，啊那个雾啊，啊对不对？那个什么鬼的嘛，就是那个什么东方闪电啊，反正就是你在21世纪遇到的这个的设计呢，就像这样，很多时候这个机制都是来自什么？但是 BSD 啊，注意到1980年代奠定这个基础啊。然后呢 ，BSD 4.4呢做了一个很重要的改变啊 ，BSD 4.4开始去学习 Mark Microkernel 啊，注意到这一段啊，帮大家标重点。BSD 原本是站在 Unix 的基础上，但是开发的过程中，其实它参照什么 Microkernel 的这个设计啊。好，然后呢，这个托拉斯堡结束之后呢 ，AT&T 拆成很多个不同公司，然后它的这个有各式各样的这个商业版本啊。然后这个有兴趣大家自己对照看一下啊。然后这边有一份简报在跟你说 BSD 家族啊。然后所以这个基本上就是 AT&T 跟那个什么，跟加州伯克莱加州大学呢有一个那个什么。有一个官司啊，大家在那 PK， 那 PK 完之后呢，这个 BSD 呢就浴火重生了哈。那所以有没有听到什么 FreeBSD 啊、NetBSD 啊、OpenBSD？ 然后呢 ，Dragonfly BSD 啊，注意到下方的 Dragonfly BSD， 它怎样？它是从那个 FreeBSD 分出来的。然后呢，它里面有一些很有趣的设计哈，其中一个设计是这样，它把 Microkernel 概念实作在这个BSD 里面哈。那 BSD 本身是一个 monolithic 的 kernel。好，那我们刚才有帮它标一个重点在哪里？就是说呢，事实上 BSD 的开发过程中有去跟什么 Mark Microkernel 学习啊，所以注意到啊，所以作为一个 monolithic 的 kernel 啊，其实这样，其实很多时候呢，他又去跟 Microkernel 学那些不同的技巧啊，所以我们要知道一件事 ，monolithic kernel 也好 ，Microkernel 也好，它不是壁垒分明东西，它不是说像你在画面看到这种一分为二，不是啊，这个世界不是这样的啊，不是说你老爸姓连啊，跟你老爸不姓连，然后人生就不一样，就是很重要。这个其实都是相互接近的啊。它与其呢说它是一个分类，不如说它是一个风格啊。那事实上，你如果愿意的话呢，像那个 Windows NT 也好啊 ，Windows NT 它本来是 Microkernel， 但是因为很多东西都塞到 kernel 里面去，所以它变成一个庞大的 kernel， 它竟然有21 megabyte 啊，它一个庞大的 kernel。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那个什么，今天的这个。Linux 它的克隆多大呢？我们来看一下啊。所以今天 Linux 克隆它克隆呢大概是多大呢？这个基本上、它不是这么大，不要被吓到了啊。基本上它 Linux 的你看一下 VN Linux 啊，基本上像 Linux 来讲，我桌面系统来讲，我就是6.7MB 嘛啊。好，那所以基本上也是不小啊，但是没有那么大啊。好，那我们再继续看下去。所以我们要讲到刚才讲的东西的是什么 ？BSD 的那个什么 ？BSD 跟 Unix 的发展。那接着我们来看这一份投影片，这份投影片呢，来跟大家探讨什么呢？来跟大家探讨呢这个 Microkernel 啊，然后它的相关的一些设计。那基本上会有四个人啊，这个四个人影响对这个世界影响非常大啊，注意到这四个人。好，这四个人分别是谁呢？这第一个呢是那个 RC 4000。那基本上如果你看那个
算盘书，就讲那个计算机组织结构那本书哈，那个教科书了哈。基本上你们常常看到这个人啊 ，RC 四千。那基本上他是什么？他是 multi programming 的始祖，也就是说，基本上处理器只有一颗，但是他创造一些什么？一些你可以说一个幻象也好，一个机制也好，让很多不同的工作可以切换啊。所以像那个我们刚才前面播给大家看的一个影片，就讲那个 CDSS 作业系统啊。所以基本上那个概念是怎样？它就是多工啊，多人多工的作业系统，但是运作在一个单一核心上啊，它就用 context switch 啊，然后各式各样的这个 task 的切换啊，然后这是在这注意一件事，这个在1969年就发展非常成熟啊。那接着要第二个要注意的是什么呢？是那个这是什么？叫做 Conos 啊。那这 Conos 的那个这个它的开发者啊，那他任职的单位是叫做 INRIA 啊。NRA 是什么呢？是相当于法国的工研院啊，不过它的强度比较不太一样啊，不是我们台湾的工研院不好了，是说我们台湾工研院比较在意是材料啦，我们工研院比较在意是那种就是半导体制程这种的技转。NRA 它很不一样的地方是什么？它是包含说编译器、包含作业系统啊，包含程式语言啊，然后包含说一些航太科技啊，他们花很多心在做这个。那Conos 呢是在这个什么，在这个1980年代发展一个什么，发展一个 Micro 克隆啊，然后呢，所以基本上它就是一个，你可以想象是一个什么，一个调整过的一个作业系统，它本质上非常小，在这世上可以执行修改过的 Unix， 所以它跟 Unix 可以相容啊。然后呢，我们称为这件东西叫什么？你注意看左下角叫什么 ？Unix Personality 啊，所以它可以创造。它就是本身是一个很小的作业系统，但它可以上面呢可以执行一个 server， 这个 server 呢执行之后呢，原本 Unix 程式就可以相容啊。然后呢，再来是右边啊，这个 Rashid 啊，这个 Rashid 呢，他是以前是在那个卡内基美隆大学啊，这个宾州的那个大学，美国宾州的一个大学啊，那在他们的 Computer Science 是怎样，是排名最前面的啊。那他发展的就是 Mach 啊，注意到 Mach 呢。不是念 match， 是念 mark 啊 ，mark 啊，那而且那个 a 不是念 a 啊，是念 r 啊，因为那是意大利文啊。然后这个他就发展那个 mark 啊，那 mark 里面有非常多很先进的设计。然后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 ？mark 上面可以执行 4.3 BSD 啊，所以像刚才讲那些 BSD 呢，基本上上面的像什么 TCP/IP 上面是可以运作的啊。然后呢，这边讲 VM 不是 virtual machine， 是 virtual memory 啊。然后把你执行去，在那个时候就是发展了。好，那接着第四位呢？第四位是 Jochen Liedek 啊，注意到那个 J O C H E N 哈，不是念 Jochen 啊，不是的啊，那是德文哈，德文的 J 要念 E 哈啊，然后那个德文有很多子音哈，所以那个后面那个他的 last name 是 Liedek 啊 ，Liedek 啊，那所以基本上他已经过世了啊，这2000年过世，那基本上他的发展的是第二代 Michael Kernel 啊，所以这四位影响都很重要的啊，再复习一下。这个 Hansen 他发展的地方是什么？他发展的就是一个什么？这个多人多工啊，以及 Michael Kernel 的一些想法。好 ，Michael Kernel 让整个系统呢可以做系统变得很小，然后其他地方呢是放在 user space user level 去执行啊。然后左下角呢是那个 Conos 啊 ，Conos 呢是第一代的 Michael Kernel 啊，跟那个 Mark 一样都是第一代 Michael Kernel。那右上角呢是什么？右上角是这个。Redshift 啊，那后来他到 Microsoft Research 工作啊，所以 Microsoft 的一些作业系统设计呢，受到他的影响很大。那右下角的这个 Jochen Liedek 他是L4 的那个创始人，好，第二代 Michael Kernel 的设计啊，所以 Michael Kernel 他做想法是什么？他整个东西都是最小化啊，然后呢，只提供最基本功能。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在这个系统来讲的话，可以创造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就是说，作业系统在做。作业系统基本上它是一个应用程式跟硬体之间的一个抽象层啊，做一个界面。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那如果 Mark 来讲的话呢，啊 ，Mark Michael Kernel 执行的时候呢，它是这样啊，就是说它上面呢，你可以看到这画面中啊，可以看到什么，中间的地方看到什么4.3 BSD 啊，你看到啊，然后如果你愿意的话呢，你也可以在 Mark 上面执行修改过的 Linux。所以呢，它就有 Linux 的 personality 啊，所以它中间执行 BSD， 它就有 BSD 的 personality， 可以执行 BSD 上面程式。如果执行修改过 Linux， 就可以变什么？有 Linux 的 personality 啊。那当然，如果你愿意的话呢，也可以在直接用到什么 Mark 里面的服务啊，这是一个风格啊。好，这个是
这个讲就是这个示意图，然后这个我们可以快速跳过去。好，然后这个 Mark 呢，基本上遇到一个很悲剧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Mark 呢，当初的设计目标非常广泛，我们待会讲哈，他的非常崇高哈，那甚至呢，他可以跟 Unix 啊，这个 Ultras U L T R X 是这个80年代、90年代很重要的一个作业系统啊。那 Mark 他甚至可以直接把那个 Ultras 上面的 binary 拿过来直接执行啊，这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啊。但是很悲剧的地方是什么？它的效能很差啊。基本上你可以看到这个画面中啊，你可以注意看这个画面，这个画面简单就是说看红色的地方就知道啊。基本上红色就是什么呢？红色就是说，哎、欸，你建构在这个 Mark 哈、哦、，Mark 花的时间呢，基本上这样，他花的时间呢是比这个，就是比绿色就是 monolithic 的 kernel 啊、哦，就是只有单一核心的方式去运作的话呢是绿色的啊、哦。然后 Mark Michael kernel 执行之后呢，执行上面的那个 BSD 啊、哦，执行上面的 BSD 的 personality 之后呢，他直接执行你会发现怎样，几乎都是两倍哦，甚至更多的时间啊、哦。那所以它的效率非常差。那所以在 Johan Lidek 啊，那他在这个1995年啊，他就提出一个设计啊，就是说他想要怎么样？他想要把这个 Microkernel 重新设计过啊，然后让它效能可以变得更好。那这个过程中呢，其实有很多有趣的事情发生，很多东西已经消失了啊，或者说已经很难找得到啊。像有个东西叫 MK Linux 是什么呢 ？MK Linux 是这个。它基本上里面有个重要的开发公司，你很难想象啊，是 Apple， 对，不要怀疑，就是那个苹果啊，就是卖 iPhone 那个苹果啊。所以曾经有一段时间 ，Apple 这家公司已经迷失了啊，就是不知道自己要干嘛，然后也没有一个好用的作业系统啊，所以他花很多心力去研究 Linux 啊，然后甚至想要去招聘这个 Linux to us 啊，让他可以说服他到 Apple 工作。那 MK Linux 就是这个时期的产物。就是 Linux Torvalds 最后没有答应去 Apple 工作，但是呢 ，Apple 花很多人去研究 MK Linux， 所以Mark Michael Kernel 啊，它运作在硬体之上，然后呢，在这上面呢可以执行一个嘛 Linux 2.0， 所以 Linux 那些程式、那些 Open Source 那些丰富的程式就可以这样执行到 Mark 之上啊，所以瞬间呢，变成说，哎，如果说这个 Mark 呢可以执行在哪里，执行在这个 Apple 的硬体上，运作这个麦金塔上面呢？那变成说，瞬间这个应用程式就变得很多啊，所以你看当时啊，就是在上个世纪末，他们抱持这样的想法。那后来因为这个 MK Linux 的效能很差啊，所以德国有一票研究学者，他们搞了一个东西叫 L4 Linux 啊，所以他用一个更有效率的 kernel 啊，所以他把 Mark 换成 L4 第二代的 Micro kernel 啊，做到一个，所以这件事呢，他就可以把那个 performance 的那个下降的幅度降到5%啊，这是一个很重要的突破，因为原本 MK Linux 它程式执行。基本上都是就是花的时间都是原本的两倍，所以它的效能很差。但是到了这个 L4 Linux 的时候，它的效能损耗只有从50%可以降到5%，在某些 case 可以降到5%，这是一个很棒的事情。所以看到这个画面上，你可以看到说红色的地方是右下角的地方，红色的地方是 OHEAD， 所以你可以看到这 OHEAD 其实它半的比重，其实这样，其实 L4 Linux 的它几乎是很小的，所以你看到这个画面来讲的话，所以 L4 Linux 它让原本的 Linux 程式可以执行，然后呢 ，Micro kernel 啊，它做的事还是可以做。所以，比方说，真正我们去想，为什么要把 Linux 跑在 L4 上面？因为 Linux 有很丰富的程式，但是呢，对，除了 Linux 有丰富程式以外 ，Linux 还有什么？ Linux 丰富的驱动程式，就是那些 device driver 这些东西很棒。然后呢 ，L4 Linux 它是把这些驱动程式，把这些应用程式跑在什么？跑在 user level。然后呢，所以如果说系统 crash 的时候呢 ，kernel 本身还是可以持续运作啊，这是那个这些研究学者为什么要花了很多心思去研究 L4 Linux 的事啊。然后呢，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发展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 ，L4 从第二代 L4 的设计来讲的话，它跟虚拟化就脱不了关系啊。所以我们前面讲过什么 ，SO kernel， 讲过那个 library OS 啊，或者说我们讲过那个什么那个什么 uni kernel 啊。Uni kernel 基本上就是什么？就是说，基本上这些东西很多概念、设计概念都很像啊。就是说，在上面可以执行各式各样的不同的那个服务啊，然后把作业系统功能呢，就像一个 library 存在。所以看到画面中这一点，可以讲这个 FAT 也好 ，EST4 也好，基本上它都是档案系统啊。那这些实作本身呢，它不是这些档案系统的过去在 Linux 或在 BSD， 它实作是在 kernel 里面啊，但是它后来搬出去。如果你还记得我们刚刚讲的东西，我们刚刚不是讲到里面有一个 Unix 很特别，叫什么？叫做 Django Fry BSD，
好，尊贵 FreeBSD 呢是从 FreeBSD 分出来的，但是它里面呢，它做一个很酷的地方，它把 MicroKernel 设计概念应用在 Monolithic 里面，就是应用在 BSD 概念。好，也就是说，在尊贵 FreeBSD 里面呢，它的档案系统可以运作在 User Level， 而且非常有效率啊！注意到这件事啊，它可以非常有效率。然后这件事对整个系统有什么意义呢？可以看到画面中这份投影片的跟你讲啊，它允许更大的 Fault Tolerance， 也就是说，这个档案系统如果 crash 的时候呢，可以重新启动。这个在云端来讲非常重要啊，因为我们知道云端启动这个伺服器呢，花的成本是很重要的啊。如果说你的 server crash 的话呢，你要再切换不同 server， 你会有很大的成本啊。而且重点是现在交易量就不见了啊。那以这个什么，以那个淘宝来讲的话呢，淘宝每天呢，它有这个我上次看到数据啊，是说有10亿的这个 connection 啊。所以你要想，如果你的档案系统它产生一些问题啊，有一些不好的地方呢，或者说有些缺陷呢，那你很可能啊，你那次交易就不见了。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冲击有多大，我本来交易就不见了，那损失谁来承担啊？所以这是一个很困难的一个问题啊。好，那追过 FreeBSD 它做一个很重要的尝试啊，所以它的 Hammer 啊 ，Hammer 在这上面啊，这个帮大家标一下 Hammer 啊 ，Hammer 是一个档案系统，而且它可以运作在什么 User Level。所以它把这个 MicroKernel 整合在什么 Monolithic Kernel 里面，所以我们称为这个东西叫什么？我们称为这种东西叫做 Hybrid Kernel， 就是把比方说它本质上是 Monolithic Kernel， 但是把 MicroKernel 跟人加进来，或者说像 Windows NT， 它本质上是 MicroKernel， 一开始是 MicroKernel， 但是它把很多那种原本在 User Space 的执行的东西把它搬到 Kernel 去，所以这种东西我们都称为叫 Hybrid Kernel。Hybrid Kernel 基本上最有名的例子就是什么？就是你的Windows NT， Windows 不是98啊，注意到 Windows 98不是 MicroKernel 架构啊 ，Windows NT、Windows 2000、Windows XP 啊，以及后续的这个 Kernel， 什么 Vitas 啊，万有啊不对 Vista 一个悲剧作业系统不重要啊。好，那这个然后再来什么呢？再来是 macOS 啊 ，macOS 也是属于这个 Hybrid Kernel 啊。macOS 很有趣，就是说它平常开发的时候它是 MicroKernel， 然后呢它 production 的时候，就是说它真的要出货的时候，它编译就是一个选项打开之后呢，它就变成 monolithic kernel 啊，所以它两个特性都有。好，那接着我们来看，就是说呢，这我们刚才讲的东西，就是说这个系统的发展啊。那接着我们来看另外一篇啊，这另外一篇简报是我在2012年写的简报，然后有些资讯也许需要更新一下，不过还是有一些看的一些机会啊，看的一些就是2013年啊，我修正一下2013年。然后我之后可能会把它更新啊。那如果说各位对这个地方有问题，欢迎提交啊。然后我在2013年要探讨的这个议题是什么？就是探讨说 MicroKernel 的一些设计啊，设计概念。好，那所以我今天探讨几个，就是我所谓的 Kernel Style 啊。那为什么叫 Kernel Style 啊？因为那个时候是这样，是那个什么？那个时候有一个江南大叔呢叫 Gangnam Style 啊，所以我就叫这个叫 Kernel Style 啊。然后反正就是跳那个骑马舞嘛，对哈，在 Hack Kernel 对哈，然后再来是探讨说三个阶段的 Micro Kernel 哈，从第一代的哈 Mark 跟那个 Kernels 哈，那 Mark 是美国的 ，Kernels 是法国的啊，这是第一代。那第二代是 L4， 那第三代就很多了，好像 SEL4、Fiasco OC 啊，还有 Nova 啊。那其中值得一提的东西叫 Fiasco。Fiasco 呢这个词呢很好玩，它是什么？它是失败的意思。好，所以呢，既然有个专业，他自己叫什么叫失败啊，所以这个东西很谦虚，对啊，这个很谦虚的作业系统。好，所以 SEL4 Fiasco 啊，还有 Nova 啊，基本上都是怎样？它是第三代 MicroKernel 啊。我们第二代 MicroKernel 它关键是它在一个是效能，第三代的在一个是安全，在一个是多核心，在一个是虚拟化啊，所以它关注点不太一样。然后呢，我们现在看 Kernel Style。所以我们先看左边，我们刚才不是讲到一个东西叫 Astro Kernel 啊？所以 Astro Kernel 来讲的话，它本质上基本上作业系统不做什么特别的事情，它把作业系统服务包装成一个 library 啊，所以你可以想到说，上面呢像那个什么，你要让 Docker 运作，不是讲说像那个，如果你要让 Java 运作的很顺利啊，很快速啊，你可以开发一个特制的一个什么，在 Astro Kernel 上面开发一个特制环境，它执行 Java 就可以超快啊，或者说它从到底在服务网络的服务啊，像那个。我听说淘宝有类似的作业系统啊，就是说它冲到因为淘宝每天你要想，它每天有10亿个 HTTPS 的 request， 那很疯狂。HTTP 跟 HTTP
S 有大差异，什么 HVS 是有什么状态，它有加密，它有运算，所以它的处理非常复杂，不是只是连线可以连很多人就好了，不是，它要考虑议题非常复杂。好，所以我听说淘宝有在搞这个东西啊，我听说啊。好，那所以 S 或 Kernel 它是追求，但是它把追求服务转包给上面的一个特质的环境啊。像这样的东西呢，其实有蛮多的哈。像华为自己有干一个东西啊，啊不，开发一个东西不是干哈，不要乱讲话。好，这个东西是什么？就是叫 OSV 啊。因为淘宝呢有很多服务，不是淘宝，华为啊，华为有很多服务呢是建构在 Java 啊。那华为我们知道，它涵盖很多，它有做手机，它有做电信啊，华为也有做网通设备。听说华为有做军火了，听说我不知道真的假的。好 ，Anyway 就是说，所以对华为来讲呢，在电信。在云端啊，对他们讲，它是很重要的领域。那因为华为有很大比例的程式是用 Java 开发，他们就在想，我有没有可能这样让 Java 程式可以跑得飞快啊？所以你看右边的这个想法是这样，它就是建构一个 hypervisor 啊。那左边的一个什么？左边就是一个 App server， 也就是说，你今天 Java 程式就直接运作了，它不用依赖 Linux， 它可以让什么？充分的发挥这个系统的效果。所以你看 ，Linux 呢会提供很多各式各样的系统不叫啦 ，Linux 有提供各式各样的这个网络处理。但是如果说你从头到尾的交易就是这样，什么就是做 trading 的啦，做这个server 的这些 transaction 啊，它是一个特制的，行为要很快的，那你就可以专属的一个作业型环境去运作，那你就不用忍受那个 Linux 啊或者通用作业型的 overhead 啊。所以这也是一种什么 S 或 Kernel 风格啊，我们的形式啊。那右边呢是像 BSD 像 Linux 这种 monolithic 啊，就是说什么东西都把它包在里面啊。然后呢，再一个东西叫做 resource 或者我们叫做 partition kernel 啊，它就是它把这个地方稍微把它搬出去啊。所以像刚才讲那个 Django Fry BSD 啊，它就属于这种 kernel 啊，就是说它把这个 resource 把它搬出去啊，它就介于 micro kernel 跟那个 monolithic kernel 里面哈。所以你也可以叫我刚才讲跟我讲的 hybrid kernel。要他把特定 resource 摆出去。好，中间的地方是一个折中方案。折中方案呢？折中方案是什么呢？就是 micro kernel。micro kernel 它其实很重要的设计呢，它就是把什么？把作业系统只做最关键、最有趣的地方、最不可缺乏的地方留着啊。但是它又没有像 S4 kernel 那样疯狂，然后把那 kernel 的东西都丢出去，不用，它还是留下最关键，而且对效能影响最大的地方啊。把它放在kernel里面做，所以我今天要探讨的主题呢，就中间这一块。好，然后呢，这个故事讲过很多了，自己回去看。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的东西叫 TCP。TCP 呢，基本上在很多地方的缩写，很多地方的缩写的都有叫 TCP 啊。然后呢，其实作业系统里面有一叫东西叫 TCP， 对，叫做 Task Control Block 啊。不过我们今天讲的 TCP 是 Trusted Computing Base 啊，也就是说呢，如果你要去检验一个作业系统啊，那简单说，如果你的作业系统它会，要检验它会不会 crash 啊？那你不可能作业系统每一行都去检查，它不可能逐行审查不行啊，对啊？然后就算逐行审查又怎样啊？这个变成执政党的时候行为又不太一样，对不对？好，那回来，所以我们要去思考的地方就是说，这个我们既然要去逐行审查，或者说我们去研究一个作业系统，找出它什么，找出它的问题呢？啊，其实是从什么核心去检查是这样最彻底的。那你要去检查核心，就像前面讲过 ，Linux kernel 从 4.0 开始，它超越2000万行，那你不可能2000万行一行一行去看，这个太疯狂了啊！所以反过来说，如果你有办法把那个 kernel 的行数缩减，比方说降到什么，从这个2000万行呢降到1万行，那你表示什么？你可以让整个系统变得更可靠的机会就变大啊！你只要关注在 kernel 本身，然后再往上去看就行了。好，所以这边同一篇呢，就要跟你说这个 micro kernel 跟那个 monolithic kernel 的差异啊。所以你可以说过去的 kernel 呢，也不是过去啊，就是说 monolithic kernel 的风格，像 Linux 啊，像 BSD 啊，那基本上它是这样，就是说包含说这个档案系统啊、网路啊，它基本上都是这样，住在 kernel 里面。那你开放一个界面，这个界面是什么？叫做 system call。所以 user program 跟 kernel 是通过系统呼叫去存取的。那 micro kernel 的想法是怎样？它把这些东西把它搬出去啊。事实上 ，Linux kernel90% 的程式码都是什么？都是档案系统跟驱动程式啊，这个东西占了90%啊。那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件事：如果 Linux 是 micro kernel 的架构，那90%的 code 都可以搬出去，所以只要维护10%的 code 就行了啊。这是风格。好，那中间就是什么？中间就是这个论战啊，就这个 Linux 啊，那个 Linux 跟那个
Andrew Tinum 教授的之间的 PK 啦，这个性质你们来看。好，那我们来看一下第三个世代的麦克克隆的发展。好，我们来看第一个 Mark， 1985年到1994年。好，不过你要知道一件事，我们前面不是讲过吗？啊，事实上呢，事实上在1969年到1970年代，基本上就有麦克克隆的想法啊，只是说真正把它变成一个形式化，变成一个广泛使用的是来自 Mark， 哦，卡内基梅隆大学的 Mark， 好，那它的效能很差，但是它的设计非常前卫。我们待会讲它的前卫的地方哈。我们要知道一件事 ，Mark 它，如果你注意，如果你对 Linux 或者对 BSD 很熟悉的朋友啊，你会发现 Mark 它的特性其实非常先进。其实我们今天 BSD 啊 ，Linux 都还没有这些概念。那因为 Mark 的效能太差了啊，所以后来在那个90代的那个 Johan Lidek 啊，那他们就发展了一个什么，他就 L3 啊 L4 啊，基本上在改善效能啊，他就是针对这个麦克克隆的效能改善啊，而且它的实作非常小啊。那早期的麦克克隆呢，基本上这样，它就只有这个十几个 kilobyte 这么小的空间哈。那在第三代麦克克隆基本上就是这个世纪初啊开始开发的哈。那最有名的代表是 SEO4 啊，所以我们等一下会讲 SEO4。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示意图啊。所以看到，注意看这张图，右边啊，右边就表示说克隆包含哪些东西。在 Mark 里面呢，第一代麦克克隆 Mark。他已经把档案系统搬到 user space 去，但是某些低阶的档案操作啊，一些同步处理啦，哦，这种操作还是要在克隆里面做。还有，就是同步啦，还有一些多个涉及到多核心的部分呢，要在克隆里面做。哦，还有包含 swapping 啊，这还是在克隆里面做。然后呢，但是你可以看到白色的地方是什么？是 device 啊，所以 device driver 已经搬出去了啊。那克隆里面还要管什么？机那个什么那个机体啊 ，MU， 然后再排程啊。第二代麦克克隆呢？注意到，第二代麦克克隆已经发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说呢，克隆里面呢做什么事？就是做管理机体，然后做排程，然后还有 IPC， 其他地方都在克隆以外啊。所以第一代到第二代麦克克隆整个 core size 差异非常大。然后呢，到第三代麦克克隆的时候更有趣，他直接把机体管理，有没有注意到右下角？他直接把机体管理搬出去了，所以克隆只做什么排程跟 IPC 啊？所以注意到这件事啊。好，然后呢，然后再去看下去，所以这个，有两大类型，有两大派啊，哦。那两大派呢，就一个叫做纽泽西风格的啊，哦，左边看到纽泽西的 style 啊，哦。那纽泽西 style 是什么鸟呢？就是说，因为 Bear Lab 在哪里？在纽泽西啊，哦，所以呢，又这个称为叫 Bear Lab 风格的啊，哦，或者纽泽西风格的啊，哦。然后呢 ，MIT 风格呢？其实 MIT 有点倒霉 ，MIT 什么鬼研究都有做嘛，哈，包括那个 Richard Stallman 是从 MIT 出来的，哈。那不过呢，在追熊来讲，就分两个学派，一个叫纽泽西风格的，一个叫 MIT 风格的。好，那我们现在讲那个 Bear Lab 风格的，哈，Bear Lab 或者纽泽西风格的。纽泽西风格的东西是这样，它是实作大于什么？大于界面啊，所以对它来讲考量就是先做再说，先开干再说啊，然后能够用就好。那它的对正确性的要求？基本上大部分证券，绝大多数证券就可以啊。然后呢，它的这个完整度呢，啊，就是反正就很多人用，很多人用就会这样，很多人用就会变这样，变得可靠啊，就很多人就帮我修 bug 啊。所以那个 Avery Raymond 啊，很知名的黑客，他说过一句很酷的话，他说什么呢？他说呢，啊，只要把这个 code 呢，很多人用啊，这个 source code 跟着软体很多人用，就会这样，这些隐藏问题就会被人家找出来，被找出来就会把它修正。MIT 风格啊 ，Marx 那一票人。它是怎样？它是界面设计思维大于实作啊，它花很多心思用很先卫的设计啊，然后呢花很多时间验证，所以它要做到的东西是百分之百，什么东西都百分之百啊，整体要一致性啊，然后而且甚至花很多时间在建构一些数学模型来说，哎，证明它这个系统安全的啊。那当然你也可以知道哪一派会走得比较快啊，当然左边这一派会走得比较快啊，所以贝尔那边搞一个 Unix 啊 ，Unix 很多设计呢，它基本上。它不是那么一致，哦，所以你看，我们看那讲那个 consistency 这一栏，我们讲一个东西，能不能想下哪些东西不一致？这个哪些东西不一致呢？我们来思考一下啊，哦。像 Unix 来讲，号称每个东西都是档案，叫 everything is a file 啊，哦， everything is a file。可是呢，实物上来讲， Unix 并不是每个东西都档案。啊，比方说网络好了，网络是不是档案？网络不是档案啊，网络你可以用 Starkey 来沟通，对不对？你可以用 Open、Close、可以 Read、可以 Write， 对不对？但是问题是网络的状态，
本身你不能当作档案来处理，对不对？你可不可以用 F state 去看一个闪电？不行，啊，所以这是尴尬。所以网络它虽然操作界面可以用类似 IO 的类似 file IO 的操作界面，但是 file state 对它来讲是没有屁用的啊，因为它就是一个什么网络装置啊，所以市面上很多书，或者是坊间有些补习班啊，这里头就是什么鬼都可以开补习班，对不对啊？然后，我上次去丰原玩啊，就是那个上次那个有个热血郑胜文同学啊，他带我去丰原玩一玩啊。其实也不是他主动带我啦，反正我就是搭错车，然后搭到丰原啊。然后呢，郑胜文同学呢就很好心的收留我啊，带我去到处玩一玩。然后就发现说，哎，国小里面有个什么有下棋的补习班，哦，有美术补习班，而且美术补习班还不止一间。哇靠，这什么世界啊，头好晕啊！下棋有补习班，美术有补习班，还不止一间啊。然后 anyway 就是说这个。为什么要讲到城市补习班啊？那我们来思考的时候，就是说的这个坊间很多补习班都会说 Linux 的驱动程式有两种啊，一个叫什么叫做 Quaker Device 啊 ，CHAR Quaker Device， 另外一个叫什么 Rock Device 啊，那但是实际上这说法是错的，为什么？因为还有一个装置啊，叫什么叫做网络装置，网络装置就是网络装置，它不是 Rock Device， 也不是 Quaker Device， 它就是。Network device 啊，所以实际上 Linux 的 device driver 有三种啊，要注意到就是这个说法也不太对啊。到最近啊，有虚拟化的技术加入之后呢，其实这个装置又比这个东西再多了啊。不过这个以后再探讨。好，那接着呢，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呢？这个，所以之后呢，就会有那个不同的世代的改变啊。那因为时间关系，我们没有办法提到那么多哈。我们要注意到一件事，第一代 Microcontroller 它其实让人类。的思维变得更广泛、哦、所以事实上第一代的麦克克隆它所设计，今天注意到今天做一些很多都没办法完全实现的、哦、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一代麦克克隆，其实它影响的非常大。我们前面有讲过那个 Rush、哦、那 Rush 他是之前在卡内基美容大学、哦、然后做研究，然后之后呢，他加入什么？加入 Microsoft， 然后成为 Microsoft Research 的一个 Tech Lead、哦、所以他 Microsoft Windows 的那个Windows 的那个设计、哦、很大比例透他影子、哦，然后呢，再来是的 William Brose 啊，所以他也是加入 Microsoft Research 啊，所以看这个研究 Mark Microcontroller 就两个人在 Microsoft。然后呢，以前 Apple 的 CTO 啊，其实从哪里来？也对，没错，就是从 Mark 的研究团队来的啊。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基本上你两大桌面系统，应该不是、啊、两大那个桌面的这个、啊、桌面的装置啊，就是这个。Windows 的装置跟那个 Mac OS 的装置哈，基本上他们主要的核心人员都跟什么 Mark 是息息相关的哈，所以你看他们的论文什么时候发表？他们论文在1987年发表啊，就是当然不是只有这一篇啦，是这是很经典的论文啊。但你可以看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这些影子一直到今天啊，就是过了这么久啊，超过多久呢？就是超过20年的时间啊，不是20年，这个是30年啊，超这个30年的时间呢，怎样？哦、其实一直到今天还是发挥很大的影响、哦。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这个我们刚才讲过效能差，但是除了效能差以外，因为坊间很多书都是这样讲，他说第一代麦克可能效能差、哦、然后你们觉得很奇怪，难道一个效能差就把人家的付出抹灭了、哦、所以很多书啊，包括那个恐龙书，就是说，哎呀，第一代麦克可能是个废渣，那个效能很差、哦、但是你们有想过一件事？他们人家这些人可以到 Microsoft Research， 能够到 Apple 主导做一些开发的人，难道他们是白痴吗？所以我们要帮他平反一下。其实他们开创事情是非常有意义的。所以我们切回来看一下我们共鸣 Mark， 我们再重新看一下 Mark， 他是来自那个卡内基美容大学的一个研究，那在1980年代，他设计就是去芜存菁，那他有几个设计目标，它第一个就跟 Unix 相同，然后再是物件导向设计，注意到它中间的设计是物件导向，即便用 C 语言，但是也做物件导向，所以我们之前有个你所不知道 C 语言，然后就来探讨说用 C 语言来做物件导向，然后呢，再来是它能够跨平台，而且它跨平台不是只是16位元、32位元，不是，它不是看这个，它是单核心、多核心都可以执行，所以要知道一件事 ，Mark Microcontroller 它在很早期，在什么年代？在那个1987年啊，注意到刚刚给大家看那篇论文。1987年这篇论文啊，这篇论文就跟你讲什么？它是在多核心的啊，所以它其实是非常前卫的，在这个多处理器啊、多处理的系统上运作又做一种，那有很多效能议题啊之类的啊，这个很值得探讨。好，所以注意到啊，不要因为 Mark
效能差，然后就抹灭哈，这是不对啊，因为它里面设计非常大，所以你可以看到 Mark 其实怎样，它的其实很有趣的地方是，它好像依稀有一个什么影子，好像又出现 Mark 的影子出来哈，因为它设计你看 ，Mark 是因为设计非常的复杂啊，所以它失败了啊，但是虽然它失败，但是 Unis 从 Mark 里面学习到很多经验 ，Mark 麦克克伦也是一样，它的设计非常前卫，然后。虽然他最后也是因为效能太差被淘汰，但是呢，他很多很棒的思维，这样由后来的 L4 SEL4 发扬光大。然后呢，Mark 2.5 呢是很多商业作业系统的基础啦，包含说 NetStack 啊、哦，所以那个 Apple 以前的那个用的技术就是 NetStack 啊、哦，那那个 Steve Jobs 搞的那个公司叫 Nest 啊、哦，那你在网上可以找一下他年轻的时候那个啊、哦、意气风发啊、哦，然后跟大家介绍那个 Nest 很强大的哈、哦。好，那。Mark 呢，一直到3.0才真的 Michael Kern 化啊。那早期呢，一直有个挣扎，就是比方说驱动程式啊，或者是那些多核心的部分啊，为了效能之类的啊，一直调整，一直到 3.0 才变真正的 Michael Kern 啊。那 4.0 的时候呢，是由他大学继续维护啊，那不过现在也没有在维护了啊。那 Mark 呢，基本上有几个元件组成的啊，一个叫 Ports， 一个叫 Message， 然后再是 Text、Thread、Virtual Memory 啊。是在80年代的作业系统很少有在探讨 Virtual Memory。其实早期的 Unix 里面 Virtual Memory 啊，是后来 BSD 才出现的，而且 BSD 它的 Virtual Memory 怎么来的？它就是学习什么？学习这里学习做了像 Parsis 一堆的做标准箱容，对，然后也是花了很多心思在研究这个什么多核心单核心啊，也是花很多时间在适应分散式的运算啊，所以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呢？所以以前 Linus Torvalds 讲过一句话，他说什么？他之所以否定 Michael Kern 不是因为 Michael Kern 做很差，而是因为 Michael Kern 想要改进的是目标都可以在 Linux， 这是很不一样的事情啊。Linux 一开始是没有考虑多核心的需求，但是这个 Mark 可能一开始就考虑到啊，这个很特别啊。好，然后呢，对 Mark 来讲，这个东西拿完了啊。Mark 来讲的话 ，Thread 本身也是一种物件啊。好，所以 Task， 所以这个 Task 很有趣啊，你看。Task 基本上你可以把它当作一个 process 来看待、哦、然后呢，这个 Task 里面呢，它里面呢，它可以是，这就是 Task 里面呢，它其实可以怎样，就是它没有包含这个正在执行的 thread、哦、它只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抽象的一个概念，就是说，我执行一个什么，比方说执行个浏览器，我就浏览器叫做 Task、哦、然后呢，要注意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就是 Android 里面哈、哦，如果你对那个 Android 比较熟悉的话。Android 里面呢也有 task 啊，那 Android 里面呢也有 thread 啊，那 Android 里面呢有个什么叫 activity，Android 里面有个什么 service 啊，注意到这个全部的都是 Michael Kern 的术语。好了，这个所以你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说 ，Android 里面呢，它 Android 虽然是建构在 Linux 的基础上，但是它今天的 task 就是 Mark 的 task。好，所以对来讲，什么叫 task？ 就是说，像那个什么浏览器啊，或者 Google Map， 像这样的东西呢，它是一个 task 啊。那这个 task 里面可能包含什么？包含看得到的地方叫 activity， 看不到的地方叫做 service 啊。所以 Google Map 来讲，有看得到的地方啊，就是那个给你显示那个地图啦，跟你说东西在哪里呀、啊，好、啊，然后那 Google Map 也有 service 看不到，对不对？好、啊，好，那但是整个东西呢，我们把它包装起来叫做 task。在词作层面呢，也有 thread 啊，就是说它一定有一个 thread 专门在处理 I/O， 有 thread 在干嘛？专门在跟 Google 通风报信说，你这个人又在使用 Google 服务啊，类似这种的操作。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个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就是 Android 的设计呢，其实它很大比受到 Michael Kern 的影响啊。所以我们为什么今天要去学习这个作业系统？为什么要去考古啊？不是为了要讲故事的啊。那当然，这个我觉得这个，我觉得我自己也蛮幸运的啊，就是说。因为我喜欢讲历史故事嘛，哈，那虽然有没有人要爱听我就不管了，反正就是说，像交大呢之前就开了一门课让我去上课啊，那我这门课最大乐趣就是我从头到尾在讲古哈，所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课纲啊，我的课纲很有趣啊，就是我觉得我自己觉得有趣的哈，那我的课纲在干嘛呢？就是基本上都是在讲历史故事呗哈，就是跟你讲什么讲历史的故事啦，讲那个什么 SBSD 的故事啊，那我就一直讲故事啊。就从第一堂课讲到最后一堂课，那中间讲累的时候干嘛？就叫学生继续给我讲故事下去啊。所以像我们学生的功能在干嘛啊？继续给我讲故事啊。所以就是什么那个买 SQ 的故事啦 ，WebKit 的故事啦，哈，然后什么黑客文化什么鬼啊，好，然后呢，因为我除了讲故事以外呢，我基本上还有一个功能叫做骂学生啊。所以
所以我后来干脆开一门课来专门来骂学生啊。所以我开了什么课呢？我今年秋季会开一门课啊，叫做这个叫做资讯科技产业专案设计啊。啊，这课本不重要，反正你知道吗？要给课程委员会看的啊。所以这门课是什么呢？这是全台湾第一个啊，引导学生参加科技公司面试为诉求的这个大学课程啊。所以呢，基本上就是说，我们教大家干嘛？就是怎么跟雇主谈判，怎么去准备面试啊。然后呢，最重要是什么呢？最重要的是这门课呢，啊，它实现我一个很重要的目标，就是我有名正言顺可以干嘛？名正言顺可以来骂学生啊。就是我觉得还蛮有趣的哈，所以我们怎么执行呢？啊，就是呢，第一个要先来签契约书哈，不要告我，不要靠背我，不要搞我哈。好，对，懂吗？好，那每个学生呢，我们会要叫学生取个艺名啊，然后看你在写那个个人简历啊，个人简历内容一定是真的啊，但是名字是假的啊，生日是假的，出生地是假的啊，那其他东西都是真的啊。然后呢，干嘛？我们就开始上课。所以上课的是干嘛呢？上课其实就是前半段就是模拟考什么？就各大公司嘛，什么联发科啦，哦，那个夸康啦，哈，这些公司各大公司的那个什么的考题啊，那考完就是前半段的考试啊，笔试啊，那等我把那个饭吃完之后呢，干嘛啊？来开始来面试大家啊，就是说，哎，你什么学校毕业的啊？成大学生啊，那我就问你说，哎，那成大的，哎，你知道我们交大一年有多少毕业生吗？交大一年毕业生有400多个，我交大就学生用不完，我干嘛用啊？类似这种话，对不对？要干嘛？培养什么？锻炼人格。培养任何冷嘲热讽，对不对？啊，说哎呀，你很优秀的，对不对？啊，但是呢，你有两个东西不会，对，你只有两个东西不会，叫这个不会，那个不会。我靠，对，你看遇到这种面试主管，你要什么？你要培养什么？各式各样的冷嘲热讽。对，我就是这个不会跟那个不会，但是我知道怎么帮公司赚钱，对，你要有这种胆识啊。好 ，anyway， 就是说这个很大比例这个课代嘛，是来骂学生嘛，对哈。所以我觉得我这几年运气都不错啊，就是其实蛮好的哈。想讲故事呢，就有学校开课让我专门讲故事啊。想要骂学生就有那个课程委员会让我开的课可以来骂学生啊，我觉得还蛮爽的啊。好，那然后呢，所以再继续讲 Mark 啊。那所以这个 Mark 啊，那注意到一件事 ，Mark 为什么要把 task thread 啊把这个东西切开？其实很大比例是为什么 ？SMP 啊，因为我们知道一件事 ，SMP 会做什么？会做Task migration 啊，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在 SMP 来讲的话 ，thread 是真的怎样？是真正跟那个 CPU 每个 CPU 核心建立关联的啊。我们讲的 CPU 核心是讲 core 啊，为了便利起见，我们不讲处理器核心，因为避免跟作业系统核心搞混啊，所以我们今天讲 core。所以每个 core 跟 thread 是建立关联的，那每个 core 上面可以执行若干个什么？若干 thread 啊，这是概念。然后呢，因为像一个浏览器，或是像一个这个 Google Map 啊，这些时候呢，它可能怎样？它可能是系统有可能有4核心，有8核心啊，所以底层有一大堆什么 thread 啊，所以我们把这些东西把它包装成什么叫做 task 啊。所以你看，很早 ，Mark 在1985年设计的东西就已经看不到了啊。所以你看，想这个为什么要今天研究这东西？因为30年前的系统就已经考虑到这些事情啊。那但是当然也千万不要觉得挫折了啊，就是说。因为这些概念，因为今天硬体越来越快，好，变得说之前很前卫设计，慢慢怎样，变得说今天更可能了。好，那另外值得一提的地方是什么 ？Android 虽然底层是 Linux， 好，所以很多人说 Linux， 不说 Android 是一种 Linux 啊，这个说法不太对。为什么？因为 Android 只是底层是 Linux， 但它上面很多设计，像什么，像 Binder 啊，基本上它都是 Michael Kernel 风格的。好，注意到我再讲一次 ，Android 上面的那个设计啊，比方说 Binder。Binder IPC 啦 ，RPC 呢，基本上就是这样，它是 Michael Kernel 风格的哈。那么之后有个讲座会专门来探讨这个，讲这个 Binder 的一些设计哈。它基本上就是 Michael Kernel 设计的风格啊。然后相较之下呢 ，Linux 发展之初啊，哈 ，Linux 一直到2000年的时候都是一个悲剧，就是它基本上开始都是为了这个 single thread 啊，它基本上它是 multi process， 但是它是 single thread。那所以它的这个发展呢，基本上1991年发展之后呢，一直到什么？一直到2001年，好，还是个悲剧，就是2001年那 SMP 才比较像样一点，好，不然早期是很蹩脚方式做的啊。那早期的东西很蹩脚，叫 Linux Thread 啊，它是一个悲剧。那后来一个东西新东西叫 NPTEL 啊，出来之后呢，终于呢比较像样。我们来看一下早期的 Linux 有多悲剧，因为呢，我们今天 Thread 的 Switch 啊，基本上就是这样 ，Scheduling 啊，基本上它的操作对象都是 Process 啊。那 Thread 也好，或是叫 Lightweight Process 也好，基本上它只是来跟其他的什么，跟其他的 process 啊，跟其他 thread 来分享什么 address space 啊。好，所以呢，基本上
所以怎么建立？它跟 clone 建立啊，它本质上还是一个什么 process 啊？那只是说 edge space 共享啊，只是做到这件事啊。所以它为什么它不是构成一个工作的最基本单位？因为我们甚至没办法确定说这个建立的 process 它是不是会占用统，它是有能力去管理啊特定的 core 啊，这个 CPU 的 core， 我们甚至没办法讲到这件事。那甚至我们没办法用这个 thread 当做一个 migrate， 当做一个什么？当做一个 tracking 的一个单位啊，所以这个注意到，这在这个早期的这个东西是怎样？这个东西是让 SNP 没办法发挥效应啊。那甚至后来有个东西叫什么？叫 Newman 不是那个铺马啊，那个 Newman 啊，这个 Newman 是什么鸟呢 ？Newman 就是说，这个 Newman 基本上是什么？它是一个变形的那个变形的 SNP 啊。所以比方说，你看 SNP 就是说我今天呢有四个 CPU， 来，左边可以看到四个 CPU， 那中间一个 bus。那这个四个 CPU 透过一个一致的 bus 存取到 memory 啊，当然这过程中你可能要考虑到一些事情，比方说 cache coherence。但是如果说右边 Newman 是怎样？就是说你看到 bus 就有两组，上下各有一组，对不对？那上面的 bus 呢就有四个 CPU， 两个 CPU， 然后底下有然后 memory， 所以看到上面的 memory 跟下面 memory 是这样，它物理上是不连续的。然后我透过 bus， 然后中间一个 router 把它串起来啊。那所以呢，今天 Linux 为了考虑到效率或者考虑到这个 Newman 架构，它势必呢。Linux package 呢 ？Linux thread 这种 package 呢？它怎样？它不能再试用下去啊！好，等一下，休息一下。这个说这样子搞会跟陆战队一样被立委骂哈，很难不被靠北对，所以要签切结书嘛，懂吗？哦，对，你知道我开这种课，我压力很大的哦，每星期都是要。抱着那个被学校轰出去的准备哈，唉，这个好，那我们再继续看下去哈。那所以呢，这个底下这个 Linux 自己慢慢回去看了哈。然后这篇有一篇论文很好玩啊，这个就是说这个什么，就是 Microsoft Research 有个很前卫的作业系统啊，就是有前卫 Singularity 哈。这个 Singularity 它的中文叫什么？叫奇异点哈，在你的物理学会有常看到的名词哈，这个 Singularity。那 Microsoft Research 有个很前卫的作业系统叫 Singularity 啊，然后里面呢，它的论文在2005年，整整十年前的论文，第30页有专门来探讨 Linux 过去的效能问题啊，这个问题很值得，这篇论文很值得看，为什么？因为它品质写得非常好，而且它写得非常客观啊，这个东西非常，就是 Microsoft Research 其实它做很多研究真的很棒，而且他们写字用词啊都很精确，所以如果你有机会看论文的话，你找到论文。就是项目主义找到论文的话，你应该优先看 Microsoft Research 啊，因为他们整个阐述都做得很棒啊。那唯一的缺点就是他们做的东西基本上都没有导入量产，我有点可惜啊。就是 Microsoft Research 做得很棒啊，然后但真实上叫没什么关联啊，跟我们大学教育有点像的啊，就是大学教授，你看我们大学老师一个一个比较强对哈，反正像我这种是最废的哈，对哈，所以最废的是最只等是最差嘛，对哈。好，所以你看啊，就是说。你看，像我这个怎么样？这个是成大里面资等最低的那个资源，对哈。你看最低的资源都可以每年写一个作业系统，对哈。所以那些郑教授不知道变什么样哈。然后 anyway 就是说，你可以看我们老师一个比一个强啊，对。好，你看我是这个成大里面最差的老师，但是呢，为什么老师一个比一个强，一年比一年强，但是学生一年比一年弱？这奇怪，发生什么事对哈？这个就有点像 Microsoft 的情况 ，Microsoft 历史做得很棒啊，但是。为什么会开发一个 Windows Vista 哈啊 Vista 四啊什么鬼的作业系统这种废渣作业系统啊，就是不知道发生什么事啊。好 ，Anyway 就是说，所以 Task 啊，基本上 Task 跟 Task 之间沟通就用 Port 啊，所以你会看到一件事，如果你熟悉 Android， 你发现什么？哇靠，这个东西不就是什么 Binder 对，不要怀疑，就是 Android 里面的 Binder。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是什么？我们之所以来学习 Michael Kernel 啊，不是为了只是看历史故事，很多时候是发现说很多设计啊，所以你看到像这个画面中看到，这是 Android 的架构，不折不扣 Android 的架构 ，Client 跟 Server， 然后中间它沟通是个 IPC， 那对应到 Mark Michael Kernel 的术语就是什么？就是 Port 啊，注意到这个行为啊，好，所以我们再继续看下去啊，那所以这个 Port 很有趣，它可以跨越处理器。好，甚至可以跨越电脑。好，所以注意到一件事，你可以看到什么事？我们今天在2016年，好，看到这个 Android 手机，对不对？好，它里面呢，你好像觉得好像是很前卫的。请问它的
般的 IPC 可不可以跨越电脑？不行，它只能跨越 CPU， 但它不能跨越电脑。但是在这个，在什么设计呢？在这个新的崭新不同的设计，就是在那在那种 Mark 的设计，它可以这样，它可以跨越电脑，这件事很有意思，然后呢，再来是很酷的地方是什么 ？Mark 里面的 Swap 也可以跨越电脑，也就是说，你今天可以让这个 Swap Memory 是通过网络去存取到另外一台。你有听到其他做一些设计这种酷的特色没有？所以它已经高度物件导向到一个什么？到一个非常纯粹的境界，就像一个高阶的境界啊！这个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啊！当然，在1980年代，当时硬体受限，导致这件事没办法做到。但是在今天电脑，它变成一个常态，对不对？全世界有多少台电脑是这种设计的？有多少安卓手机就有多少电脑是这样设计的？所以有超过10亿台电脑都是这种 Michael Kerr 风格的。所以你看到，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今天讲探讨追求设计，很多时候不是只看到 Kerr 啊，安卓手机内部是什么？它内部是 monolithic 的 kernel， 但是它上面的 application framework， 它上面的这个作为就是包装为作为一些一种服务的，基本上都是 Michael Kerr 风格的啊，所以你几乎可以把 Android 跟这个 Mac 一对一的 make， 好，这个很有意思啊，不然说它的机体管理啊，其实也是这样，也是有 Mac 的风格在里面。好，然后呢，再来是我们再讲另外一个作业选叫 Hood 啊，你可以想象一个作业选发展了整整25年，才开始发展音效装置的那个资源啊，你有没有想到有这种废渣的作业系统？有这种作业系统就叫什么 Mark 啊 ？Mark 其实非常神奇，就是发生了25年，到了今年才开始支援网络，不是网络那个音效卡装置。那你说，请问这些开发者过去25年都不用听音乐吗？对，不用听，帅气吧？啊，那当然可能有一些原因是因为那个 Richard Stallman 可能说，哎呀，这个授权呢没有那个免费啊自由流通的那个音乐，所以他不听啊他。这个 Richard Stallman 是非常神奇的人啊，基本上他用什么笔？他用的笔记型电脑是哪一种呢？不是华硕呢，也不是联想，基本上用的那个笔记型电脑呢，跌破眼镜啊，他是用龙芯，不要怀疑，就大陆的那个龙芯啊，大陆人开发的那个处理器啊，那就是学 MIPS 啊，不是学啊，就是这个参考 MIPS 的设计啊，然后因为参考的太厉害了，导致那个 MIPS 都让龙芯去授权了，所以可以看到一件事，为什么 Richard Stallman 要用龙芯内建龙芯处理器的笔记型电脑？为什么？好，绝对不是因为他独爱中国大陆啊，因为他常有时候也批评一下中国大陆那个政治啊，而是因为内建龙芯的笔记型电脑比他的 BIOS 的 source code 有 open source 出来 ，Richard Stallman 觉得没有其他家有 open source 出来，所以他用龙芯的笔记型电脑。哇靠！你看这个理由太酷了吧？好，所以那个 Mark 会那么奇怪呢，也不是没有道理哈。好，那再继续看下去。Mark Michael Kerr 他非常前卫，但是对 Hood 来讲，他只在意几件事。Hood 只在意排程 ，Hood 只在意 task 怎么建立啊，还有 IPC， 还有怎么机体管理啊。所以事实上呢 ，Hood 也可以移植到 L4 啊，但是后来这个因为后来没有维护了哈，所以还是回归到 Mark 啊。那由自由软体基金会维护的这个 Mark， 我们称为叫 GNU Mark 啊，那基本上它是几乎是少数还有在维护的啊，全世界已经没有几套作业系统用 Mark 了啊。那最大的东西就是 Apple 啊 ，Apple 之前 Mac OS 底下就是一个 Mark， 然后另外就是自由软体基金会他们的那个 GNU Mark 啊，然后呢底下是一个说明的哈，就是说那个 Mark Michael Kerr 好，那我们之后会跟大家介绍 Mark Michael Kerr 好。所以我就卖个关子，就不要介绍太多了。好，然后呢，再来是那个什么Mac OS 啊，那底下也是 Mark 和 Michael Kerr 啊。然后注意到一件事啊，就是说后来 Apple 把这个东西发扬光大啊。那我们这边要解释一些词啊，就是这个 CNU 的那个 Mark 呢是一个 Michael Kerr 啊，然后呢在上面有整合到4.3 user space 啊，所以它上面那个 Unix 的程式可以执行啊。然后后来这个 Apple 把这个 Steve Jobs 的那个 Nest 买下来，那 Nest 的主流的作业系统，它里面用的作业系统就是 Nest Day 啊。然后买下来之后呢，它发展的东西叫 SNU 啊，注意到 SNU 是 Kernel 啊，就是在 Mac OS 上的 Kernel 叫做 SNU。那整个作业系统叫做什么？叫做 Debian 啊。那 Mac OS X 是一个 marketing name 啊，就是市场行销时候叫 Mac OS X 啊。所以不要搞错了啊，再讲一次 ，Debian 是作业系统的生。作为系统中文叫 Debian 啊，那底下叫 SNU 啊 ，OK，
然后呢，注意到一件事，它这个实作呢是基于什么？是以这个 Mac 麦克克勒来基础哈。然后呢，这边值得看一个东西啊，这个东西超酷的哈。这个报告的那个报告者呢，叫做 Lucy 啊，不要怀疑 ，Lucy 听起来是女孩子的名字，对不对？不要怀疑，她就是女孩子啊。然后而且 Lucy 呢非常酷哈，所以强烈建议大家来听。Okay, thank you for coming. The next talk by Lucy will be about the internal of the OSX kernel. She'll tell us a bit about how it works and that it apparently is Unix in there somewhere in there after all. Please welcome. 偷看一下中文啊，好。然后 Lucy 呢，她讲的非常有趣啊。他花很多时间在干嘛？探讨 Mac OS kernel 里面的那个设计。那你会觉得他讲话速度很快，对不对？好，那如果我们把它还原到原本速度，其实也是很快的啊。Right, for example. 然后就跟你讲说它是怎么运作的哈，然后你跟你讲说，包含说 virtual memory 啊，好，包含说开机流程啊，好，然后包含说在里面设计设计啊，对不对？看起来就很舒服。好，那。Anyway, 就是说这个大家可以来看一下哈，因为我现在还没研究这个 SNU 哈，我这个 dummy 基本上我五年前有 download 下来过了，但是还没有很认真看哈，那我可能过一段时间再研究了哈。好，终于可以前进到第二代的 microkernel 啊，我来看一下第二代的 microkernel 哈。然后呢，这个因为第一代的 microkernel 有很多问题，那所以第二代 microkernel 怎样，它就改变效率问题啊，所以你可以说整体来讲的话呢。可以让什么到 L2 的 microkernel 可以比那比第一代的微核心呢啊、哦、第一代的 microkernel 这样好上十倍啊、哦、注意到这件事啊、哦、好然后呢我们来思考一下我们再回到 monolithic kernel 跟 microkernel 啊、哦、它的上面的那个优势跟它的那个劣势 monolithic kernel 像 Linux 跟 BSD 它最大优势是执行速度 microkernel 最大的是什么它是那种 stability 啦跟那 security 啊、哦、因为我们就想要就算 crash 之后 kernel 也都 crash。上面 user program 我就重新启动啊，所以像 Minix 3呢，它有一个发展空间是什么？它就在发展一个叫reliability 啊，就是说你可以想象 Minix 是什么 ？Minix 就是说它是一个小的作业系统，然后呢上面像是什么网络封包也好，档案系统也好啦，什么鬼的也好，它是运作在 user space。所以如果说这个 crash 的时候呢，这东西 crash 的时候，我系统可以重启啊。那我们可以思考一件事，华人公司里面对 Linux 系统贡献最大的公司是谁？就是阿里集团，阿里巴巴集团，阿里巴巴集团光是那个档案系统的贡献就非常大。为什么？因为阿里巴巴对档案系统的需求呢，可以说是全世界数一数二高的啊。但是因为档案系统它有很多 bug 啊，所以阿里的工程师很辛苦啊，就一天到晚检视之后这个东西哈。因为阿里的如果他没有把档案系统改好之后，又有什么悲剧？因为档案系统是什么？是 Linux 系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就像台啊不跟。跟台北跟台南的关系啊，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啊。好，那所以就是这个不是台湾跟另外一边的关系啊，不是啊，是台或者台湾、台南、台北啊，不可分割的一部分。好，那所以呢，我们要注意到一件事，就是说，因为档案系统是 Linux 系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所以遇到一个问题是什么？一旦 crash 的时候，是整个系统 crash 啊。所以像那个阿里集团的人呢，工程师花很大心力去修这个问题。但是在 Minix 3的设计逻辑是这样，他知道有些档案系统本来就是可能在 concurrent 啊，或者说这些high availability 啊，就是一些高负载的情况下可能 crash 啊。好，遇到这种 crash 的话，我就把 ISO， 就是说我这个发现系统就直接 user program， 如果它 crash， 我很快让它还原，或者我拿之前的 snapshot 啊，把它补上去啊，这是 Minix 3的一个设计概念啊。那么之后有时间会跟大家来探讨 Minix 啊，所以我再快速来讲一下啊，接下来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议题是什么？不是今天的，我说接下来几个月的我想跟大家分享，就是说用 microkernel 的角度去看 Android 的设计然后再是看什么 Minix 来看什么 Matrix 就是因为这些东西都这样，都 source code 来看的那反过来看呢，这个 monolithic 的 kernel 这样，它实作非常颠倒的啊，就绝扣掉 user program 以外，绝大多数跑在 kernel 当然注意到一点就是，有些折中的设计，像 Android 的设计啊，或者在那什么。Jungle Fry BSD 的设计哈，它把档案系统搬出去啊，它就是一种变形啊。那我们前面有讲到 QNIS 啊 ，QNIS 怎么去克服这个效能问题啊 ？QNIS 用一个很复杂的机制叫什么？它是用非同步的系统呼叫。那么要注意到一件事 ，Mac 呢，它有一部分也是非同步的系统呼叫，但是它设计没有设计好所以它花很多时间在处理那个同步问题还有花很多时间等待它 IPC 效能差。那所以第二代 microkernel 呢，它做一个很有趣的设计，它把 kernel 变得很小所以在那个 L4 来讲的话呢它就只有十几 K
然后呢，他提供的系统库叫做七个。那 Mark 提供的系统库叫几个呢？给大家看一个比较图。刚才讲的一些示意图都可以在这边看啊。我们来看一下他那个第二，就是这个第二代的 MicroKernel 啊，它基本上它怎样？它只有提供那个哦13个啦，那7个是 IP 7啦，我刚才讲错话了哈。那但是它的这个使用的机体使用量只有12K 哈，所以非常小哈。那相对来讲，那个 Mark MicroKernel 有多少个系统呼叫呢？它有140个系统呼叫，而且很大心思花在 Asynchronous IP 7啊，注意到。在 L4 MicroKernel 设计，它其实是 synchronous， 它 IPC 是同步的，但是它把 IPC 做得很快，所以它不用花很多时间在等设计一点复杂的等待机制啊。好，然后 Mark MicroKernel 花很多心思在干嘛？除了 IPC 以外呢，花很多心思在处理执行序、排程、机理管理啊，反正还有那个 resource access 啊，那个东西很复杂。然后我们今天看到什么 C group， 好，注意到 Linux 课我们会看到什么 C group。C group 有很多概念是跟什么？跟里面的 resource。Access permission 很像、哦、所以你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 ？Linux kernel 其实也从这个 MicroKernel 的设计里面取得很多灵感啊、哦。所以我们今天看到什么 C group 啦，看到那个什么，它那个 SE Linux 啊，反正这种东西啊，基本上怎样？基本上很大比例是来自 MicroKernel 的一些设计概念啊、哦。所以我们要注意到。好，那 L4 重新设计之后呢，可以给什么？你可以思考一件事，它整体的 cache kit，cache 就是什么？因为过去。第一代的 MicroKernel 它的 cache miss 很严重，但第二代呢，它的 cache kit 就非常高、哦、甚至我们可以思考一件事、哦、你看啊、哦，我们来思考一件事。1996年的 MicroKernel 它没办法把自己放到那个什么，把自己放到 Pentium 处理器的 8K 的 Instruction cache 里面，为什么？因为它的机体需要 12K、13K 啊、哦、这种大小，但是它的那 Instruction cache 只有 8K。可是整整20年后，也就是什么时候？就是我们今年来讲 ，Cortex。A57 啊，反正基本上你现在用的那个手机对不对？新点手机 A57 对不对？它的 L1 cache 有多大？你知道吗？它有多少 K？ 它有48K。那可是呢，按上面的 L4 有多大啊？基本上看你怎么实做，它有20K 也有40K。总之你发现一件事是什么？整整20年后的 L4 其实怎样？其实越来越小，越来越精简。但是 L1 cache 变得越来越大、哦、所以你看。真的20年前只有 8K， 现在有 48K， 所以 A57 上面如果执行 L4 MicroKernel， 它的本身它可以完完全全放到什么 Instruction Cache 里面，然后呢，它存取的资料可以全然放到什么 Data Cache 里面，它是一个很不一样的世界。因为我们知道一件事是什么 ，Memory Hierarchy 对不对 ？Cache 分 L1、L2、L3， 甚至有些系统有 L4， 那当然你。L1 是最快的啊，到 memory bus 啊，或者说像那个 NUMA 架构，还有个 router 啊，再去存取到另外一边的 bus， 对，这是很慢的。所以你看到一个事情是什么？就是说，在整整20年前的今天，我们有机会让作业系统本身完完全全放到 Instruction Cache 里面，它的实际效率非常快。你就想想，它每个操作就像什么？就像存取暂存器一样，是最快的，快到你觉得没有成本，然后每一个操作都是一个 clock cycle， 算逼了吧？啊，所以这是一个。完完全全不同的境界啊！所以为什么我今天还对作业系统那么有兴趣？是因为我现在就在做这件事，因为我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就是像 A57 啊这样的一个强大、功耗也还可以接受的一个处理器啊，它不是功耗跟那个效能比最大的一个最好的那个处理器啊，但是因为它的功能、它的什么、它的行为啊，其实它非常前卫。然后呢，我们现在很多 MicroKernel 它有机会这样完完全全放到什么？放到这个 cache 里面，所以有机会做一个超级快的、哦、超级快的这个作业系统、哦、这是有可能的、哦、所以这个为什么今天要搞这个讲座呢？就是因为我们现在也在思考这件事、哦、所以就是跟大家预告一件事、啊、我今年又要搞一个新的作业系统、哦、那个请大家期待一下、哦、好，那接着呢，就是说 L4 既然有那么多创新啊，强、哦、烈建议大家干嘛去读这篇论文啊。哦，因为 Microsoft Research 已经很久没有写 L4 相关的论文了，所以你知道你去看看什么？看这篇论文哈。那这篇论文从哪里来？从这个 NICTA 啊。那 NICTA 呢是个澳大利亚的产学合作加速器啊。那它更聚焦在这个资讯工业啊。那它最成功的这个案例，就是它成功的产学合作的那个加速器，叫做 Open Kernel Lab 啊。Open Kernel Lab 它是21世纪少数在做作业系统的公司啊，因为。
前面讲过了，做一些我们公司，要么就卖贴纸的，卖广告的，卖认识桶的，不知道什么搞的，搞什么屁啊，对不对？好 ，Anyway 呢，在这个二十一世纪呢，开发作业系统呢，基本上只剩一家公司，他就是用开发作业系统当做创业题目。我真的没有听过第二家啊。他们在2012年成功卖给什么？美国国防部的主要供应商啊 ，General Dynamics 啊，他们叫简称叫 C4 啊。那所以这个。这家公司后来卖给那个军火商，好，那成为一个非常成功的一个什么？成功一个技转，然后那个什么鬼啊？技转啊，跟那个实际上证明啊，澳大利亚没有半导体产业，没有垂直整合的 ICT 啊，然后新南威尔斯大学 UNSW 就专心干嘛？做作业系统啊，所以今天很有趣，你看这个东西很有意思啊。我们看不到第二家标榜是开以作业系统为主的公司，我们今天看到二十一世纪标榜。开发作业系统公司基本上都是从上个世纪延续到今天的，只有一家例外，叫做什么 ？Open Kernel Lab 啊。好，然后呢，在卖给公司卖给这个 General Dynamics 之后呢，这个基本上这票人都干嘛？就花很多时间搞军火啊，因为卖给的公司是军火商嘛，对啊。那他们最近获了 DARPA 啊，那 DARPA 的赞助，那 DARPA 赞助来干嘛？就开发这个飞行载具啊。然后呢，以波音出品的一个东西叫做 Little Bird 啊，不要以为 Little Bird。听起来像很那个什么，听起来像很可爱，对不对？啊，这个 Little Bird 是一个杀人机器的哈，它基本上是一个军火商哈。我们知道波音不是只是出那个客机啊，波音最真正赚钱的地方是什么？是战斗机啊。所以呢，它是一个完完全全自动化的一个战斗机。好，我们来看一下 SEL4 怎么去应用，以及二十一世纪的 Micro Kernel 它怎么应用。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一部影片。好，看一下啊。好，基本上是什么鬼呢？基本上就是这个 DARPA 啊 ，DARPA 上的一个这个计划，我们看一下 DARPA 这样赞助波音，是。好，所以呢，我们知道一件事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左右下角，你看到什么？这群那个头很亮的人啊，就头脑袋光光的人，然后干嘛啊？他们正在战情室作战中心啊。右边注意看，刚那个 Little Bird 在哪里？右边这个就是 Little Bird， 它里面没有人，注意看它没有人。那没有人要干嘛？要执行轰炸任务啊！所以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就是说，在美军呢，美国呢投资在这个国防啊、科技呢投资呢是数一数二高的。但是即便是美军弄了那么多高先进科技、外星科技，不管什么鬼科技，他今天遇到那种什么巷战啊，像伊拉克的巷战哈，之前的伊拉克巷战对美军的损害是太大了啊！因为你再先进的科技遇到那种巷战是没有屁用，因为你不能没有差异的干嘛把平民的炸掉不行，对不对？只会出事的。所以像那什么，就要去先侦查，侦查干嘛啊？侦查说，哎、欸，这个人是不是人啊？这个人是不是是不是那个要来歼灭的对象？是不是士兵，对不对啊？但是遇到那种把自己伪装成平民就不行了，对不对？所以美军呢要看老半天啊。可是呢，反过来说，那个伊拉克的这个武装的民兵啊，啊，这个军人也好，他们要杀美国人太简单啊，看起来就是头发 QQ 的、啊，然后看起来那个死白人，就把轰了，对啊，所以。现在他们的想法是这样，因为遇到巷战的话呢，因为对美军的损害太大，所以他们干脆开发一个专门的机器，专门开发杀人机器，所以 Little Bird 是杀人机器，而且是完全无人啊，去可以歼灭敌人啊，所以他们的想法是这样。And the idea is that military systems are increasingly vulnerable to cyber attacks, and rather than trying to do sort of patch and pray approach where you wait until somebody finds something wrong and then you hustle to try to fix it, can you develop design tools and technologies that will let you design systems that are secure and that you know are secure? So Hackams is looking at developing technologies where you can mathematically prove that the systems that you build for military vehicles are secure and safe from cyber attacks. So what Hackams does is takes a different approach and says, we want to use four methods, but we want to use it in a way that isn't too expensive for creating the application software. Hackams makes military equipment more secure, essentially stopping hackers in their tracks. In a typical attack, hackers send signals to the mission computer in order to take control of the helicopter. In this demonstration, there is a safety pilot on board.But the unmanned Little Bird helicopter is flying autonomously. The instructions on where and how to fly are sent from the control station on the ground to the mission computer on the helicopter.
and then to the flight computer. HACMS makes the mission computer more secure by making it impossible to write software with common vulnerabilities like buffer overflows. 好，看到这边你可以发现一件事情，这个 HACMS 啊，基本上就是因为我知道这上面的它是个杀人机器啊，反正就是。这你知道吗？这是什么主持正义啊？就基本上就是美国帝国主义啦、啊，这种最讨厌的。反正我好，对，拿回来。好，所以这个美国帝国主义呢，就发明这种杀人机器。但是杀人机器有没有可能这样？聪明反被聪明误，对，有可能发生这种事。好，所以说花很多时间干嘛？研究说怎么避免那种 buffer overflow， 把骇客攻击，对不对？去瘫痪啊，瘫痪整个这个运作啊。那他在影片里面有讲到是，他们其实花很多时间研究通讯技术，就是那种。很复杂的那种跳频技术啊，不过这个我不懂啊，所以没办法跟你讲。好，但是以作业系统观点来讲，他们就是什么？他们要避免是软体本身的缺失啊，因为事实上呢，在美军之前在什么，在之前对像伊朗啊发生攻击的时候呢，之前有一个做法就是怎样，是对核电厂发生攻击啊。所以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就是说整个过程中啊，其实花很多心思去做出一个安全的作业系统。所以第三代的 Microkernel 它其实诉求在哪里？第三代 Microkernel 其实诉求在说高度安全性啊，然后呢，这个请你自己回去看一下哈。然后呢，后来因为这个卖给军火商之后呢，就只能搞军火嘛，所以这群人觉得很闷啊，所以他们搞的东西叫做什么呢？叫做 COG System 啊，这个名字很 geek 啊，你不知道名字 geek 在哪里，请你回去看一下这家公司的说明啊。然后我们看一下这家公司搞一个很酷的地方是什么？他们着重就是一个。他们不是搞军火，因为他们这群人不是一直想搞军火，不是一直想帮美国人杀人嘛、啊？这个，哎，这个懂哈？这个最讨厌美国帝国主义哈、啊。然后，大家，所以这群人他们不做军火，他们做什么？他们做安全的手机啊。我们来看一下这部影片，你可以知道它的应用。好，基本上这个手机是什么 ？HTC 的 M 8、哦、好，注意看一下这个架构。等一下，好，这个架构呢，注意看啊、哦，这个架构呢，注意到那个不知道那什么鬼色、啊，反正就是那个黑色底下有那个红色的啊、哦，就是用红色特别去标的地方是什么？是有加密过的路径。好，顺便看一下哪些地方有加密。比方说呢，他们想要打造一个。非常安全的手机，啊，注意到非常安全的手机，所以比方说呢 ，EMC 啊，对，就是你的储存装置，还有 WiFi modem 啊，中间是全程加密的，啊，然后呢，再来是它的 VPN， 一样是全程加密，所以又遇到一个特殊的应用程式，就右边的 Connected X 啊，就是所以从 Connected X VPN WiFi EMC 就是高度安全的啊，然后这一条路它走路很有趣，它走过透过一个 Hypervisor， 称为叫。OKF4 啊，因为2016年呢，这个 Open Kernel Lab 的技术卖给那个 General Dynamics 卖给军火商之后啊，那当然 OKF4 的技术也卖走啊，但是后来呢，他们从那个就这票人呢就出来创业啊，所以他们搞一个东西叫做 COG， 那 COG 呢，基本上它就是修改过的这个 OKF4 啊 ，Open Kernel Lab 的 L4 啊，也是名字沿用好，那所以今天他要 demo 的地方是什么？他等一下会 demo 的地方就是说，他证明啊，这个过程中是全程加密的，而且全程其他地方看不到你啊。然后甚至包含说，在 isolate Android 里面呢，因为 Android 里面要用 GPU 嘛，对，所以它有个 virtual GPU 啊。所以你看到 isolate Android 程式里面，它有一个专属的一个通讯的机制。然后呢，它的 CPU 是虚拟化，然后包含输入也是虚拟化啊。然后呢，你可以看到左边就 GPU sharing 的部分，所以 GPU 只有一个。但是它可以分享出来，那右边这个 isolated Android 是完完全安全的，啊，全程加密啊，注意到这个议题啊。放片的好处就是可以偷懒一下，休息一下啊。好，所以你看，它就像一只手机嘛，对不对啊？然后注意到一件事，有没有看到 kernel 版本 ？kernel 版本那边对不对？好，注意到。它是 3.10.72， 重点有没有看到 vCPU？ 所以这个 vCPU 意味着什么？这个 Android 是执行在虚拟环境上啊。那它是一个AOSP， 然后它是 Android 版是 5.1.1 啊。所以这个 Linux 呢是运作在 Hypervisor 之上啊。注意到 vCPU。
这好慢，好了，我看有点看不下去了，加速它。好，所以他在玩电动，然后笑呢也是可以接受。一 ，Go， 好，就开始玩电动啦，冲冲冲冲冲冲，对，你完全没有看到延迟，对，他看着就很顺，所以可以看到一件事是什么，就是我们可以看到一件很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在二十一世纪的麦克种研究跟产品，很多时候都是针对特定应用啊，所以再讲一下，就是说如果各位有志于什么，有志于开发作业系统的话呢，一定要把应用本身想清楚啊，因为这本身我们其实因为运算变得更强啊，那我们今天可以思考议题变得多了啊。在过去的年代啊，就是有专门在做 CPU 的公司，专门做作业系统公司，但是这个年代很不一样，这个年代没有说应用主导的这个应用主导的各式各样的那个有趣技术啊，变得说它什么，变成说我们这个社会变得很多元啊。那反过来说，我们一定要作为一个科技人员啊，一定要更关注说这个技术怎么去用啊。啊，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底下这些东西，请你自己回去看一下哈，因为我其实都帮各位写的那个摘要啦，跟那个一些说明啊。好，那我们来回答一下这个朋友们的各位网友之间的问题啊。要能够有没有可能用 FPGA 来实做这个，实做 microkernel 啊？这个问题太有趣了啊！然后呢，这个事实上呢，有个东西很有趣。这个东西呢，我也有做过啊，不过我做的东西没有 open source 出来，所以我不给你看啊，但是可以给你看别的啊。install， 哎，徐特 ，install 跑去哪里？Insop 咦，该不会不见了吧？怎么可能？没有，还在啦哈，吓不掉。每次看到朋友如果什么 GitHub 账号不见了啊，什么鬼的，都很担心的。哎，之前遇过那个突然有人过世的哈，这太悲哀了，太难过了。我之前有个跟我合作开发作业系统的人，他就过世了哈，然后我还蛮难过的哈。好 ，Anyway， 就是说这个东西是什么呢？这个东西是那个很有趣啊、哦，它这个它基本上它是一个 Linux kernel 的一个什么？它是一个 Linux kernel 的一个修改，然后呢，它把 Linux kernel 的一部分功能搬到 FPGA 里面啊、哦，所以它把什么东西搬出去啊、哦？基本上就是像那个像是什么 mutex 啊、semaphore 啊，反正一些同步机制啊、哦、那总之它把 kernel 里面很关键的东西把它搬出去啊、哦，然后呢跟。这个东西是发表在这个 Real-Time Linux Workshop 啊，那我在去年有去那边发表。那基本上这个 Real-Time Linux Workshop 就在一个地方，当时 Real-Time 的系统。那因为 Linux 有些地方是不够 Real-Time 啊，像 Intel Handling 啊，或是那些 Mutex 啊，本身啊，这本身有一些议题是不是 deterministic 啊，所以这个 Hybrid OS 的想法是这样，他把 Linux kernel 一部分的机制搬到 FPGA 里面。所以这也是一个很有趣的思维，所以意思是什么呢？意思是说，它其实有一部分也有做通讯哦，好，注意到啊、哦。所以这虽然这个网友问的问题是说，哎，用这个 APG 来实做 IPG 有没有机会？有啊，只是看你怎么去通讯啊。所以你基本上还是要建立一个什么 interval， 啊，还要建立一个什么一个 mapping 啊。所以，但是以 APG 来讲，实做来讲，这个特色啊，是很这个机会是很大的啊。好，那另外一个是什么呢？问说这个。马利克隆我们刚才已经解释过了哈，那所以这个应该不需要解释了哈。然后再来是有人看到一个很有趣的东西叫 Nano Kernel 哈，我们要知道一件事 ，Nano Kernel 只是一个 Nano Kernel 只是一个 marketing name 哈。如果你去看 Zephyr 的 source code， 我们来看看 Zephyr， 看一下电脑没有 ，Micro Kernel， 啊，我电脑里面有个很我觉得还蛮有趣的目录啊，也许有一段时间我把它丢出来。我电脑里面就有收，我有个目录叫做什么？叫做 microkernel。那这个 microkernel 就有各式各样我自己写的、啊，还有那个网络上收集的、啊，反正就好几页的，就好，反正我就收集到，还有自己开发的这个作业系统啊 ，microkernel。好，那里面有个东西叫 Zephyr 啊 ，Zephyr 是什么鸟呢 ？Zephyr 就刚才前面讲过那个由那个 Vannevar 啊 ，Vannevar 工程师开发的这个作业系统，他把早期的 VxWorks 把它拿出来。好，然后在这个 Zephyr 里面呢，有一段code很有趣。就它的 kernel 里面呢，有一个目录叫什么？叫做 nano kernel 啊。然后呢，有一个目录叫做 micro kernel 啊。我们要知道一件事 ，nano kernel 也好 ，micro kernel 也好，它不是一个 OS 的词汇啊。讲错了 ，nano kernel 不是 OS 的词汇 ，nano kernel 是一个 marketing 啊 ，marketing name 啊。
好，注意到，就是它只是一个，它只是一个 naming 哈。以 Zeph 来讲话，你可以看到说，哎 ，Zeph 来讲话，你看这个叫做 nano kernel 的地方是什么？什么 semaphore 啊，什么 network stack 啊，对不对？啊，就是比较低阶的部分啊，所以比较低阶叫做 nano kernel。那比较高阶的东西呢，像什么 FIFO 啦、event 啊，这个都叫 micro kernel， 对不对？啊，所以从到尾它也没有规则，没有规则，它只是一个 marketing name 啊，所以不用去区分什么本质上的问题啊。OK， 好，所以这个第三个问题就问到什么？问到就是说 micro hypervisor 啊，这个东西很有趣啊。那我必须跟你讲，这个东西也是对我来说啦啊，这个有争议的啊，这个是 marketing driven 啊，就是这是我个人观点哈。我觉得说 hypervisor 啊 ，hypervisor 其实不管是以 micro kernel 为基础的 hypervisor 啊，还是一个小型的一个。从无到有去开发的，像 Zen 这种的啊，它是一个 virtual machine monitor 啊。那我觉得最重要是看它的行为，而不是说它从哪里改啊。你可能会听过一个东西叫什么？叫做 microvisor。好，这个你会看到发现 microvisor 也变成一个什么？它变成一个 marketing name 啊。如果你去搜寻 VMware， 你去搜寻什么？你搜寻那个 microvisor 跟那个什么？跟 VMware， 你会发现一个有趣的地方是什么？就是。这个关键字呢，对 VMware 来讲，比较小的 hypervisor 它叫做 microvisor。好，如果你换关键字叫 OKL4， 那你会找到另外一个东西叫什么？叫做 microvisor 啊。当然，现在变成什么？变成一个 general dynamics 的产品了啊。所以他跟你讲说，它是基于 micro kernel 开发出来的 hypervisor 啊。那但是问题是，对我来说啊，注意到我再强调一次，这是我的观点。对我来说，他不管用什么鬼，用什么写的，基本上他就是做 hypervisor 嘛，就是做 virtual machine monitor 啊，所以对我来讲，他做的事是一样的。那至于说为什么要特别去区分，说真的，很多时候只是为了 marketing。对我来讲，我如果一个 end user， 我只在意什么小的，我只在意安全，我只在意上面的管理界面啊。像这，他就提供很多 API 出来。好，那接着看下一个。所以有朋友问到说，可不可以把 formal verification 看成这个高度可靠的这个 unit test？ 它是完全不同的概念。好，没关系，我们今天没有时间讲这个部分啊。这个它不是这样看待的啊，它这个要从 formal 开始讲哈。不过没关系，我们下次好这个东西我主这个 主题我一定要跟大家讲哈，因为我最近也在研究这个 formal verification 哈。那我最近在研究，我刚才不是在讲说我今天会公布一个新的啊科目哈。那这个新的kernel也跟这个 formal verification 有关，所以我会专门再讲这部分。好，那么在什么？这个开发者拒绝写这个具体管理程式，这什么鸟东西啊？好了，这个问题不想回答。这个人废呢？人废，我们做一些做那么多事没有屁用。好，然后 VNA 呢？下次我们讲那个 hypervisor， 讲那个 virtualization 的时候，我们再讲啊。然后呢，这个问题问到说这个 ADAS OS 啊，那这是谁问的？好了，这个下次讲 real time 的时候再讲啊。然后再是 micro kernel， 好，这个问题很好啊。这个问题很好的地方是什么呢？事实上 micro kernel 其实也有当做桌面使用的啊，比方说 fiask， 好，就是那个失败那个作业系统，怎么样？惨败，你知道作业系统惨败，那太酷了。每次想到这件事觉得很好笑。好，然后呢，然后这个 L4RE， 好。我们要知道一件事呢，就是 L4 micro kernel 事实上呢，它的应用情境呢是有用在每天的使用，就是 daily 的 desktop 上面使用啊，叫 L4RE。等一下啊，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好，有没有看到这个里面有什么？里面呢，里面它显然是一个什么？它显然一个桌面系统，对不对啊？就是甚至里面还可以来执行 Android 的系统啊。所以要知道一件事，就是说。它是不是桌面？它当然是桌面啊！啊你可以开好几个企鹅出来啊，一二三四五，开一大堆企鹅 ，OK， 好，所以你可以看这个东西 L4RE， 它是货真价实的什么？它是货真价实的这个货真价实的这个桌面系统啊。那甚至有个东西叫什么？叫 Geno 呢？它是开发一个更完整的作业系统。好，我们前面有讲到，还记得神颂不是有说他们也开发一个基于 ARM 的一个 micro kernel 的技术呢，对不对啊？所以其实呢，那个东西也是这样，也是从一部分从 fiask 来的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在这个 Geno 来讲的话，
等一下啊 ，Geno。嗯？为什么画面改了？哦，因为点到上面，点到不对的页面，吓我一跳。好，那 Geno。好，这个 Geno 呢，注意看，它的桌面系统就漂亮更多了啊，所以给大家看一下这个桌面系统。这个漂亮的，你看里面可以执行一个 virtual bus， 你们觉得不灵不灵，该漂亮就漂亮，对不对？哦，好，对，然后呢，它就是一个桌面系统，对不对？然后它里面可以执行什么 ？Qt， 啊，你们执行 Qt 而已吗？它也可以执行什么？它也可以执行基于 WebKit 的什么 browser， 也可以执行什么 OpenGL， 所以它就是桌面系统。事实上呢，在德国的这个什么，这是 Kessler。Kessler 大学就德国的 Kessler 大学呢，基本上他们的用的公路站就是什么，用 Fiask， 用他们自己开发的 Microkernel 啊。所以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是什么，在桌面系统啊，事实上已经在用了啊。Geno， 注意到它是一家公司哦，啊，它是一个 Open Source 计划，但是一个公司。所以重点是你怎么用。那他们怎么用呢？他们是用在一些公路站，用在一些在安全性的环境，或者是什么做一个那种Network 的 desktop 啊，就是说那个 network 的 client 啊，所以你可以想象它可以 login 到不同的那个 S window 里面去啊，去使用 OK。好，然后呢，当初怎么学习作业系统的啊？这个不知道怎么讲，我想想，我是这样啊，就是我在1997年读到 L4 麦克克隆的论文。然后惊为天人，然后我就下定决心来开发作业系统了，听起来很狗血，对不对？好 ，Anyway， 就是我就开始研究了。你说我有没有多顺利？人家说十年磨一剑，靠，快磨了快20年，但是我的剑不知道跑去哪里了，对，啊，就是对，所以我不想回答你了嘛，就是，人家说十年磨一剑，我磨了19年了，明年就20年了，对。那请问这个世界上有哪些作业系统是我写的？好了，每只 Android 手机里面有我作业系统，我有我开发的 code 又怎样？就一点点，对，大概只有 1ppm 而已嘛，对不对？这很挫折啊，对，就是对，就是我觉得人活到这样很丢脸啊，对不对？啊，就你看，如果儿子问我说，欸，爸，你每天都在办公室加班在干嘛？爸，你为什么不回家？为什么不陪陪我们？对，说老爸在工作，对哈。说爸，你工作的code，你哪边你看到你的写程式吗？安卓手机里面啊，你写了多少行？几千行吧，对。那可是几千行只占了1ppm，对，没错，怎么样？这很丢脸，对不对？所以这不是我要的，是吧？所以做这个手机已经做得太挫折，所以现在就不做手机了。我现在不做手机又干嘛？我现在做的事情在做，就是在，所以我这个什么？这个手机已经没有搞头了。我觉得我太差了，我没什么搞头了，所以我干嘛？我来开发火箭好了，所以我最近在做的事情就做火箭啊。所以你看，火箭的时候从飞行控制啊，从 guidance 啊，从 navigation 啊，对，我觉得我应该要做一点东西给我儿子看啊，不然我真的看我以后，虽然我不知道会不会有儿子啊，因为就是我应该做一点东西是让我儿子可以看的东西啊，对啊，不然你看一件哦，磨了19年，明年就20年了。我每次想到2017年来临，我就很难过，对，哦，就是。哎，好啊，对，忘记讲这个东西啊，因为这是广告时间啊，所以呢，如果说大家有兴趣的话呢，可以来跟我们一起来开发火箭的这个控制系统啊，然后我们需要有人来开发里面的作业系统啊，那我们之后会陆续把这些资讯贴出来啊。那这个东西很有挑战，因为你要去开发一个安全、可靠、高效的作业系统啊，那它要能够支援 real time， 它要安全，然后它要能够这个。它甚至可以支援多核心啊，那所以基本上我们现在遇到的问题也很有趣，就是在人类历史上没有遇过的，有没有觉得很深奥？没有啦，就是 A 加 B 加 C 啊，那种组合啊，那反正你什么鬼都是用最新的，就可以说人类历史从来没有解决过问题啊，听起来就深奥对啊，所以就更是说，你老爸来做什么？你老爸做的东西不止在手机里面有，你每天都可以接触到老爸的爱心外，你打开看瞻仰天空，看着天空的是什么？人造卫星，好嘞，好，这个人造卫星也是爸爸设计的软体，把它推上去，你有没有觉得很感动啊？那不过孩子可能说，那不就好棒棒啊？好，拿回来，好 ，OK， 这个，所以另外一个问题是什么？最后一个问题是，要如何实做一个 Hyper-V 啊？
那我把它记下来，那我们下次会来探讨那个虚拟化技术。OK， 好，那我们今天 就到这里。好，那所以再提醒大家一下，我们会下我们有这个系列演讲，就来探讨作业系统啊，然后包括什么 Minix 的啊，包括虚拟化技术啦、啊。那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把这个东西把它记录下来啊，那你可以用我们的这个粉丝专页来提问啊，那你可以发私人讯息啦、啊，或者说我们这个你也可以在上面留言啊。那感谢大家的参与啊，那今天晚安，谢谢大家。Thank you.